我只是一个连公交车都坐不起的穷比，却有无数顶级富豪争着要为我买单。只因我觉醒了穷比系统，3年内不能拥有任何财富，但我却可以利用系统帮助他们在短时间内富甲一方。他们为了回报我的恩情，不仅把我供奉成座上宾，更是经常为了争夺一次请我吃饭的机会而相互大打出手。丁，系统开始绑定，系统绑定进度1%，系统绑定进度49%。谁他妈在我耳边吵吵，还让不让人睡觉了？丁，系统绑定成功。系统，我拥有系统了，岂不是说我要开始逆袭了？是的，宿主已成功绑定穷比系统，宿主从现在开始不能拥有金钱，现在对宿主的财产开始清零模式。清零模式？等等，穷什么系统？微信余额79.22已成功清零，支付宝余额66.83已成功清零，银行卡余额91已成功清零。随着一阵阵系统提示音响起，北叶为数不多的存款一个接一个消失。北叶惊慌失措地打开手机，只是看了几眼，脸上的表情逐渐扭曲。操你啊，狗系统，把钱还给我！丁，请宿主不要悲伤，本系统虽然是穷比系统，但只要宿主3年内不能拥有任何财富，3年后获得的奖励大礼包，宿主将会富可敌国。哟呵！3年，狗系统，你要不要听听你自己在说什么？没有钱，我3天就要被饿死在这屋里。宿主放心，本系统留给宿主留了一条生路。这5枚金币，宿主可以自由支配赠与他人，被赠与者短时间内便能富甲一方，同时宿主也可随时收回金币，那人也会随之短时间内快速破产。别人都是觉醒神豪系统，我却被一个穷比系统缠上，事到如今也只好先出门把晚饭想办法解决掉才行。北叶拿着铁饭盆离开出租屋，径直来到繁华的商业街，接着不顾周围人诧异的目光，扑通一声干脆利落地跪了下来。哪位好心人可怜可怜我，赏我一口饭吃。嘿，有手有脚的不去工作赚钱，却在这里躺着想吃白食。小伙子，我看你模样倒挺帅气的，要不要跟姨走？姨家里有肉夹馍给你吃，你懂的哟。这明显就是一个骗子，大家千万别上当。人群中走过一个西装革履的男人，只是看了一眼北叶后，他便把身上的现金都掏出来丢在铁饭盘里。小伙子，拿这些钱去重新找份工作吧，自力更生，靠人不如靠己。反正公司即将破产，我已经没了活下去的念想，倒不如把身上仅剩的这点钱都给他。大哥，我不要钱，我就要一口吃的。给钱我又不能拿，还不如给我一箱泡面来的实在。不过看大哥这语气，似乎遇到了什么麻烦。北叶把铁饭盆里的钱如数归还给大哥后，思索再三后，还是从系统空间拿出1枚金币递给了西装男子。虽然我不知道你经历了什么，但是这枚金币可以给你带来好运。西装男子疑惑地看着手中金币，陷入沉思。等他反应抬头时，却发现北叶早已离开了现场。林总，我们林氏集团出现了转机。太好了！林总突然低头看到手中的那枚金币，似乎想到什么。难道真如那小伙子所说，我的好运就是这枚金币带来的？李秘书，你再帮我安排一场宴席，按最高规格来。林总挂断电话后，看着北叶刚才停留的地方，喃喃自语：这个世界上应该不会有那么巧的事情，恐怕我的好运就是托小友所赐。待我找到小友，林某必将小友供奉为我林氏集团的恩人。狗系统，看你干的好事，把我的钱清零之前也不提前说一声，好让我买几箱泡面也好。现在只能进去看看有什么剩饭剩菜吃，让我度过眼下的难关再说。站住！今天林氏大酒店不对外开放。大哥，行行好，我已经1天没吃饭了，让我进去吃点剩饭也行啊。保安大哥上下打量着北叶，看着北叶不像说谎的样子，动了恻隐之心，有些犹豫。不是我不想放你进去，是我们董事长等会要在这招待贵客，要是放你进去被发现了，恐怕我的工作就保不住了。听到保安大哥的解释，北叶当即不再为难，打算离开，却被一道声音叫住：哪来的叫花子？哟，这不是北叶吗？大学时期你竟敢拒绝我的追求，现在落到这副模样，真是活该。去拿2个馒头出来，这可是我大学同学，怎么能让他饿着呢？保安按照柳如烟的吩咐，去拿了2个馒头出来，正要递给北叶时，却被柳如烟拦下。柳如烟抢过馒头，随后丢在地上。北叶，你当初在学校里不是挺有骨气的吗？我现在可是林氏大酒店的经理，这2块馒头就当我施舍给你的，你趴在地上把它吃了吧。北叶看着柳如烟那得意的笑容，再看了看地上的馒头，最终扛不住饥饿，趴在地上疯狂啃食着馒头。尊严算什么？等我活过这3年，我就能把我丢失的尊严都买回来。就在这时，旁边响起刹车声，刚刚穿着西装的林总从豪车上下来，正好见到北叶正趴在地上吃着馒头，脸色猛然骤变。你明明是一个乞丐，为了填饱肚子，不得已来到林氏大酒店寻求施舍，却惨遭酒店经理的羞辱。没成想到把你视为恩人的林氏集团董事长，这时刚好来到林氏酒店，碰见自家员工正在欺辱你，董事长脸上顿时愤怒不已。恩人，你怎么会在这里吃这个？柳如烟看到自家董事长对北叶如此恭敬，还口称恩人，大脑瞬间一片空白，脸上的得意笑容彻底僵住。恩人，董事长叫他恩人，这怎么可能？北叶他明明就是个穷困潦倒的废物啊！大哥，
是你啊，没什么，就是有点饿。这位柳经理好心赏了我2个馒头。北叶特意在赏字上加了重音，却让林总的脸色彻底阴沉下来。他锐利如刀的目光瞬间扫向柳如烟。柳经理，你好大的威风啊！让我林某的恩人吃馒头。柳如烟刚想为自己狡辩，北叶继续在一旁补刀。柳经理人也怪好的，怕我消化不良，特意丢在地上让我趴着吃，说这样能促进消化。北叶的话像一把锋利刀子，深深地刺进林总心里。一旁的柳如烟更是脸色煞白。董事长，您听我解释，我不知道，我真的不知道他是您的。闭嘴！从现在起，你不再是林氏集团的员工，更不是这家酒店的经理，给我滚！柳如烟如遭雷击，双腿一软，差点瘫坐在地上。她怎么也想不到，自己只是想羞辱一下大学时的仇人，竟会瞬间失去苦心经营得来的一切。林总，不要啊！林总没再理会柳如烟，而是恭敬地邀请北叶赏脸留在林氏酒店吃饭。恩人，您慢点吃，不够我再继续安排上菜。今天要不是您，恐怕我们林氏集团就真的完了。林大哥，别叫我恩人了，怪不好意思的。我叫北叶，你公司好转了？何止是好转，您给我那枚金币后，我立刻接到了电话，之前卡了我们半年的巨额银行贷款批下来了，而且还有一个海外财团主动找我们谈合作，意向金都打过来了。北叶小友，您真是我的再生父母啊！北叶一边听着，一边暗自咂舌这金币的威力。看来这穷米系统虽然坑爹，但给的那5枚金币是真牛逼。林大哥言重了，这都是你自身气欲所致。不过我有个不情之请，北叶小友您请讲，只要林某能做到，绝无二话。这些我能打包吗？当然可以，我马上让人用最好的食盒给您打包。另外，我在本市还有一套空置的江景别墅，您要是不嫌弃，别墅、车子、钱，我一样都不能要。我是不想要吗？吃狗系统不让啊！丁警告：检测到宿主有获取巨额财富倾向，若接受赠与，将触发惩罚机制，持续腹泻3天。我北叶帮你，不是为了图这些，我只需要一个能遮风挡雨的地方和一口吃的就行。你如果真想谢我，就把这酒店每天客人吃剩的，我是说后厨一些富裕的食材，给我准备1份盒饭就好。高人，这才是真正的高风亮节啊！视金钱如粪土。好，我答应您，以后您的1日3餐，我们林氏大酒店全包了。我还会吩咐下去，您随时可以来吃饭，见您如见我。北叶，你等着。哟，小美人又想哥哥啦，今晚要不要过来喝一点牛奶，吸一点牛奶哦？王哥，帮我弄废一个人，您要我喝多少牛奶都行。你今晚先过来把牛奶喝了，其他的戏都好说。挂断电话后，柳如烟原本谄媚的笑容瞬间冷下来，死死盯着北叶离开的方向，喃喃自语：北叶，你害我失去了一切，我也要让你尝尝生不如死的滋味。总算解决了最基本的生存问题，接下来这3年，就在北叶思考未来时，他的房门被人踹开，发生巨响。我只是一个连房租都交不起的人，却受到林氏集团董事长的重视，不仅能够在林氏酒店白吃白喝，更是有美女亲给我喂饭，只因我用1枚金币挽救了整个林氏集团。北叶，你已经拖欠我3个月的房租，再不把房租结清，你就马上滚蛋！北叶看着满脸怒气的包租婆，心中暗道不好。糟了，我现在都比脸还干净。狗系统，你看你干的好事，再不想想办法，今晚我就要沦落街头了。丁，检测到宿主寻求系统的帮助，本系统再次郑重声明，这3年里本系统不会给宿主提供任何帮助，请宿主自求多福。狗系统，你给我等着！包租婆，我现在没有钱付房租，你要是给我3年的时间，我3年后必将100倍奉还。北叶可怜地看向包租婆，换来却是包租婆一顿臭骂：三你妹！现在收拾东西给滚蛋！我的房子刚刚已经被林氏集团收购，你欠的这3个月房租我就不找你要了。也不知道林氏集团为什么会出重金收购我这小房子，不过我要先把北叶赶出去才行，免得等会林氏集团的人过来看到。北叶听到林氏集团，眼神顿时放光。林氏集团，这感情好啊！我认识林氏集团的林总。你认识林总？你不过就是一个穷逼，要是认识林总，怎么还会拖欠我3个月的房租？你要是不信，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他。糟了，光顾着吃饭，忘记存林总的电话。北叶，你不是说你认识林总吗？怎么还不打电话？哼，我看你究竟会吹牛。包租婆失去了耐心，直接动手把北叶为数不多的破烂一件件当垃圾似的往门外丢掉。也不看看自己几斤几两，就你一个连房租都拖欠的人，怎么可能真的认识林总？今天你就和你的这些垃圾一起滚蛋！别躲我的宝贝，有话好说，有话好说。两人根本没注意到一道黑色西装的身影早已站在门外，并把刚才两人的言行尽收眼底，终于再也忍受不住了。住手！都怪我的疏忽，忘记给恩人留下电话号码了。没想到恩人平日里竟然过得如此凄惨，连这些不廉价的东西都视若珍宝。林总缓缓走进屋里，先是来到北叶的面前，深深鞠躬，带着歉意开口：“
恩人，都怪我林某考虑不周，原本还想买下这栋房子给您免去房租，没想到反而让您遭受了这般对待，这一切都是我林某的错。你这房子我们林氏不会再收购，同时我会动用我所有的关系，让你的房子彻底卖不出去。包租婆听到林总的话，瞬间慌了神。林总，我不知道北叶是您的恩人，要是知道的话，给我100个胆子，我也不敢这么对他。谁能想到北叶这个穷小子的背后靠山竟然是林氏集团？林总没有再理会包租婆，而是掏出一把钥匙，恭敬地递到北叶面前。恩人，您若不嫌弃的话，我那还有一套别墅可免费赠与恩人。丁，警告，宿主若是接受赠与，便会缩短几厘米。狗系统，你真是我成功路上的绊脚石，有你是我的福气啊！林总，赠与房子这件事就算了，钱财乃是身外之物，我北叶只不过是想寻一个栖息之地罢了。林总常年混迹于商圈，只是一句话便听出了北叶的言外之意。果然我猜的不错，恩人只是来历练自己的，不能拥有任何财物。恩人，这套别墅空着也空着，不如我租给您，房租这事可以先拖欠着，等日后您方便了，随时可结清房租给我。也罢，租哪里对我来说都一样。北叶接过钥匙，随后带着笑容和林总离开这里，只留下无比懊悔的包租婆。恩人，这套房由于老旧不值什么钱，我按照市场价格每月1块钱租金给您，您看是否合适？就在这时，一群黑衣人突然出现。你只是一个刚搬进别墅的穷比，却拥有林氏集团最顶级的安保团队。当昔日的仇敌带着打手上门寻衅时，他们惊恐地发现自己面对的已经不是你一个人，而是整个林氏的顶级安保部门。1块钱租别墅，林总真是个商业鬼才。狗系统，这次你可没话说了吧？恩人，您还满意吗？这里虽然旧了点，但胜在清静。不错，正是我想要的修行之地。这大理石地板都快能照出我的穷三样，这还有什么不满意的？都出来吧，见过北叶先生。北叶先生好，林大哥，这是。恩人，这都是我们林氏集团安保部的精锐，为了您的安全，我让他们以后就驻扎在周围。您放心，他们的工资和住宿都由集团负责，绝不会让您花费1分钱。丁，检测到宿主环境安全系数大幅提升，本系统表示很赞。赞你个头啊！这阵仗也太夸张了吧！出门买个辣条还以为黑帮出行呢。林大哥，这是不是有点太多了？我只是个普通人。不多，恩人的安危重于一切。您要是少一根头发，都是我林某的失职。就在这时，一阵刺耳的刹车声和叫骂声打破了宁静。王哥，就是他，就是这个穷逼害我丢了工作，今天一定要废了他。小子，就是你敢欺负我王哥的女人，也不在这片打听打听我王哥。你刚才说要废了谁？幸好林总安排妥当，给我准备了林氏集团的安保精锐，不然我还真有可能今天折在了这里。大哥，误会，绝对是误会。我们是来这个就是去送温暖活动的，对，送温暖。王哥，你怕什么？他们就人多点而已，你可是跟龙哥混的。你给老子闭嘴！王哥连忙止住了柳如烟的话，脸上早已冷汗直流。你个胸大无脑的女人，就算我跟天王老结婚，也不看清现在的形势，我们根本就不占任何优势。大哥，小弟有眼不识泰山，我们这就滚！站住！惊扰了北叶先生，就想这么走了？王哥被为首的保镖队长拦住，王哥扑通一声，干脆利落地跪在地上。大哥饶命啊！都是这个臭女人说死的。我老大是东城的龙哥，给个面子。龙哥不认识。北叶缓缓走向柳如烟，眼神中带着戏谑般的玩味。柳经理，不，钱经理，你怎么就不长记性呢？北叶，你到底是什么人？北叶没有立马回答，而是故作神秘地沉默了一会后才缓缓开口。我只是一个连公交车都坐不起的穷逼罢了。伴随着北叶这句凡尔赛到极点的话，所有黑衣保镖再次齐刷刷鞠躬。恭迎北叶先生回府休息。龙爷，您可要为我做主啊！我再怎么着也是您身边的一条狗，打狗怎么滴也得看主人啊。连我的人都敢动，你没说是跟着我混的吗？王哥一听，当即委屈至极，把整个事情的经过添油加醋地告诉了龙爷。我倒要看看北叶究竟是何方神圣，敢在这个节骨眼上冲撞我。怎么感觉背后凉飕飕的？不好！你不过是一个穷比出门遛弯，却被地下大佬的手下套了麻袋。当你被丢到大佬面前时，你非但不慌，反而一眼看穿了他内心的挣扎。只因你随手掏出的那样东西，正是他梦寐以求的机遇。哎，虽然住着别墅，有几十个保镖，但骨子里还是个穷比啊！连便利店3块钱的冰淇淋都不敢买，怕系统说我拥有巨额财富。正当北叶在感慨自己这大起大落的人生时，殊不知危险即将降临。卧槽！光天化日之下绑架，还有没有王法了？我的保镖呢？
可怜的保镖们正在别墅的花园里进行着如何优雅的给北叶先生递辣条的集训，完全没注意到他们的重点保护对象在外面早已被人用麻袋套走了。你就是北叶？是啊，找我办业务啊，预约了吗？放肆！怎么跟龙爷说话呢？年轻人还是不要太狂，连我的人你都敢动。北叶先是摸着头脑努力回想着，随后看到一旁站着的王哥后恍然大悟。哦，你说这条乱叫的狗啊，龙爷是吧？看你这里布置的挺雅致，茶也是好茶，可惜。北叶只说了一半，却让龙爷有些疑惑。可惜什么？可惜心思不静，杀气缠身，想上岸，脚却陷得泥潭里拔不出来。最近挺难的吧？你调查我？我最近确实因为想转型做正经生意，却被过去的黑历史和竞争对手死死拖住。这小子难道知道我底细不成？我哪有那闲工夫？我只是个穷痞，偶尔兼职一下算命先生。我看你印堂发黑，不对，是事业线受阻，急需一点外来的运气。北叶说着，像变戏法一样，手指一搓，一枚金光闪闪的金币出现在他指尖。一旁的王哥看不出其中门道，当即不屑地开口：北叶，你是不脑袋被撞坏了，拿个破铜烂铁就想忽悠龙爷？就算你这枚金币是纯金的，龙爷也不差你这点钱，还想收买龙爷吗？龙爷，我看这小子全心就是想用这枚金币来侮辱你的，我看要给他放点血，他才老实。此时的龙爷不知为何，竟会被北叶手中那枚亮闪闪的金币吸引注意，完全无视了王哥说的话。这是接着。看你顺眼，这枚上岸通行证送你了，拿着它，你的麻烦很快就会解决。龙爷下意识接住金币，入手瞬间，他感到一股莫名的暖流，仿佛多年积压在心口的郁气都散了不少。就凭这个，虽然有点神奇，但是不知为何，我总感觉这枚金币是个不凡之物。对，就凭这个。北叶十分的自信，看着他不像说谎的模样，龙爷更加确信这枚金币来历不凡。北叶同样看出了龙爷的动摇，于是好心提醒龙爷：不过我建议你先清理一下门户，有些成事不足败事有余的家伙留在身边，只会拖慢你上岸的速度。北叶意有所指的瞥了王哥一眼。龙爷，别听他胡说八道，这小子就是在装神弄鬼。你要是敢耍我，我会让你……龙爷的话还没说完，手机便突然响起。什么？那个一直卡我们的批文下来了，还有海外的那个项目，竞争对手突然主动退出。龙爷挂断电话后，看着手中的金币，又看着一脸自信表情的北叶，瞬间明白过来，当即对着北叶郑重的抱拳躬身。北叶先生，从今往后在这地界上，您的事就是我龙某的事，谁敢跟您过不去，就是跟我龙某过不去。轻轻松松拿捏，又发展了一个长期饭票啊，不是坚实的盟友。龙爷转过头，眼神瞬间变得冰冷的看向王哥和柳如烟等人。把这几个碍眼的东西全部给我扔出本市，永远别再让我看到他们，免得惊扰了北叶先生。龙爷饶命啊！北叶先生，我错了，都是这该死的贱人蛊惑我。传话出去，以后谁敢跟先生过不去，就是跟我龙某过不去。随着龙爷的放话，道上的许多大人物都不禁虎躯一震，纷纷猜测北叶究竟是何许人也。同时，龙爷派人护送北叶回去。北叶忍不住开起玩笑：龙哥，你不会又要以套麻袋的方式把我送回去吧？这都是一场误会，还望先生莫怪，都是之前龙某的无礼。在龙爷手下的簇拥下，北叶被恭敬的送走。就在北叶离开后，龙爷的手机再次响起来。龙爷疑惑的接起手机：你是？龙爷是吧？我是林氏集团的老总。你要多少钱开个价，前提是你不能动北叶先生一根汗毛。林总，您误会了。随着龙爷的解释，林总这才缓和了脸色，同时心中也在惊叹着北叶的能力，竟然连地下土皇帝都折服于他。李梅开二度依旧一个人出门遛弯，却因长期营养不良晕倒街头，却被国内顶尖的医学泰斗陈老救下。在得知陈老的困境后，以一枚金币让他重燃希望。总感觉脑袋晕沉沉的，也不知道是不是最近暴饮暴食的原因。狙击手，有狙击手！别瞎添乱了，这人明显只是晕倒，快打120。就在众人慌乱之际，一位精神矍铄、穿着朴素唐装的老者快步走过来。气血两亏，长期营养不良导致的虚脱。年轻人，你这身体底子怎么亏空成这样？我这是在那天堂的盒饭管够吗？小伙子，你醒了。你在诊所，你晕倒了，是我把你送过来的。你这是多久没好好吃饭了？说来话长，老先生，谢谢您救了我，医药费我不必言谢，医者本分。看你这样子，也是个有故事的人。哎，要是我的研究能成功，或许世上就能少一些被病痛和贫困折磨的人了。研究？我毕生致力于研究一种名为 X 基因罕见症的疾病。几十年前，我的女儿就是因为这个病。如今我年事已高，研究到了最关键的地步，却卡在了最后一道难关上，资金也难以为继了。女儿罕见病，资金短缺，这剧本我熟啊！看来第3枚金币找到主人了。陈老，我相信您一定能成功。难啊，时间和资源都不站在我这边了。陈老，请您收下这个。小伙子，你这是
这不是钱，这是一种信念。拿着它，您会遇到转机的。就当是为了您女儿，也为了未来可能被拯救的千千万万人。陈老看着手中沉甸甸、仿佛蕴含着特殊力量的金币，又看看北叶那真诚而充满信心的眼神，不知为何，心中熄灭多年的火苗竟然重新跳动了一下。孩子，我收下你这份信念。若真如你所说，你便是我陈景仁，乃至未来无数患者的恩人。北叶先生，您可算回来了。您下次出门能不能带上我们啊？您不知道，我们发现您不见了，整个安保部都快急疯了。林总差点把我们全都发配去非洲挖矿。求您了，别再一个人溜出去了。好，下次一定。就在这时，陈老的手机突然疯狂响了起来。什么？你说什么？海外那个一直拒绝我们的医疗基金会主动联系我们，要提供巨额无息资助。实验室那边，小王，你说慢点。那个卡了我们3年的基因靶点被李博士偶然灵感爆发破解了。天佑中华医学啊！北叶，不，恩人，是你，一定是您带来的奇迹。这枚金币，他真的是陈老您自身的积累和坚持感动了上天，我只不过是个传递好运的信使而已。恩人，从今往后，您的健康由我陈景仁全权负责。只要我活着一天，就绝不让您的身体再出任何问题。丁，检测到金币持有者陈老对宿主感机值突破95%，隐性气运绑定生效，宿主健康保障体系已建立。完美，长期饭票安全顾问健康顾问激活了。这穷比系统好像也没那么坑了嘛。就在你沉浸在长期的健康顾问喜乐中之际，此时林氏集团这边气氛压抑到了极点。林氏集团顶层会议室，气氛压抑到了极点。林总，别撑着了，你们林氏的资金链已经断了，除了我们赵家，没人救得了你。签了这个收购合同，你还能拿笔钱去养老，否则，哼。赵太，你这是趁火打劫，把林氏卖给你们，我怎么对得起？对得起谁？少特么废话，我数3声，不签我就让人做空你们剩下的股票。3、2。林大哥，江湖救急。哪来的要饭的？保安呢？咦，北叶先生，您怎么来了？是有什么重要指示吗？快帮我扫一下。难道是什么价值连城的商业机密转账，还是逆转乾坤的电子合同？这破共享单车锁不上了，再不扫码付款管锁，就要扣我每小时3块钱的调度费了。我现在身上没钱，你快帮我把那1块5毛钱付了。你特么闯进百亿谈判现场，就是为了让人帮你付1块5？1块5不是钱啊！你知道1块5能买几个馒头吗？败家玩意儿！恩人这是在暗示我，在这个金钱至上的社会，依然要保持对每一分钱的敬畏之心。这是在敲打我，不要因为资金短缺就乱了分寸啊！付，马上付！我给您充1年的会员。警告：检测到宿主即将接受会员这种长期资产赠与，若接受，将扣除宿主所有丁头发。别，就付1块5，多1分我都跟你急。林总，这就是你请来的救兵，一个连共享单车都骑不起的臭乞丐，你宁愿跟这种垃圾混在一起，也不肯签合同。你说谁是垃圾？我说他是，怎么的？赵太，这合同老子不签了。林氏集团就算今天破产倒闭，就算我林某人去街上要饭，也绝不允许任何人侮辱我的恩人。姓林的，你疯了！为了个乞丐，你要毁了林氏？好，既然你找死，今天你们谁也别想走出这个大门。在这座城市，还没有我赵家动不了的人，把这乞丐给我打断腿丢出去。林大哥，你这安保不行啊，怎么什么阿猫阿狗都能放进来？恩人放心，我已经通知了。话音未落，楼下突然传来一阵整齐划一的脚步声，连地板都在震动。只见林氏集团楼下密密麻麻停满了黑色的轿车，一群穿着黑西装、戴着墨镜的壮汉排成方阵，领头的一人正是气场炸裂的龙爷。上面的那个姓赵的小子听着，要是敢动北叶先生一根汗毛，老子今天就把你们赵家祖坟给刨了！刨了！龙爷，地下皇帝龙爷。这乞丐不，这位先生到底是谁？小伙子，我看你印堂发黑，双目无神，这是破财免灾之象。你对我做了什么？没啥，就是单纯看你不顺眼。少爷，不好了！监管局突然突击检查，查出我们公司偷税漏税100亿，老爷已经被带走调查了，所有账户全部冻结，我们赵家完了。林大哥，事情解决了。那个刚才的1块5到底付没付过去啊？超市可是要加钱的。这就是恩人，谈笑间强弩灰飞烟灭，却依然只关心那1块5毛钱的民生疾苦。恭送北叶先生。
哎，这年头想省个钱真难。不过刚才那桌子上的薄荷糖味道不错，早知道多抓一把了。就在北叶用乌鸦嘴搞垮了赵氏集团的资金链后，赵氏集团马上便雇佣了全网的水军黑林氏集团，作为这场风暴的中心人物。此刻你正在一家2块5的黑网吧里蹭空调。别说虽好，但空调费太贵，万一超支系统又要电我，还是网吧好。2块5能吹一下午，这就叫性价比。没钱，你上个屁的网！赶紧滚，别耽误老子做生意。老板，就让我再上10分钟，就10分钟，我正在追踪那个抹黑正义企业的幕后黑手 IP， 马上就到了，求你了！追踪个屁！我看你就是想骗我的泡面吃，滚滚滚！阿杰被像垃圾一样丢了出来，正好滚到了北叶的脚边。同是天涯沦落人，相逢何必曾相识。老板，给他开一台机子，剩下的5毛钱给他买个火腿肠吧，看孩子饿的手都抖了。行吧，看在帅哥的面子上，喂，那个臭要饭的进去吧。哥，你为什么帮我？我已经被全行业封杀了，我是个废物。别废话，吃饱了赶紧干活。我看你手指修长，骨骼惊奇，是块敲键盘的料。丁，检测到符合条件的科技类潜力股，是否赠予第4枚金币？走你！代码数据的海洋，我看到了。干黑恩人的朋友，防火墙、破肉鸡、抓 IP 锁定，反向入侵。随着阿杰不断敲击键盘，全城所有屏幕同时亮起，屏幕上不再是林氏的黑料，而是一份份赵氏集团雇佣水军、造谣抹黑、偷税漏税的铁证，像雪花一样滚动播放。快，高人在哪？能在1分钟内攻破全球防御网的顶级黑客在哪？当众人冲到角落，却看到那个传说中的网络之神阿杰，此刻正跪在北叶的脚边，一把鼻涕一把泪的要把一张银行卡塞进北叶的裤兜里。恩人，这是我刚才顺手做空对方股票赚的1亿美金，这都是您的，求您收下吧，没有您就没有我的今天。拿走，快拿走！你这是要害死我啊！丁，警告，警告，高能财富逼近，距离宿主大厂失守还有3秒。12。莫爱老子，我不要钱，我只要你那根没吃完的火腿肠。龙爷，你看到了吗？看到了。面对1亿美金，先生竟然像看到了毒蛇一样避之不及。先生宁愿要半根火腿肠，也不要1亿美金，这是什么？这就是视金钱如粪土的最高境界啊！恩人是怕我刚翻身钱不够花，故意不收我的钱。恩人，以后我的命就是你的代码，你想怎么敲就怎么敲。我敲你大爷！你们这群人是不是有病？能不能让我安安静静的当个穷逼？就在北叶成功保住了他的括约肌之际，此时另一边林氏大酒店门口，一支劳斯莱斯车队极其嚣张的横停在酒店大门口。这就是那废物未婚夫所在的城市，空气里都弥漫着一股穷酸味。去，把北叶给我叫出来。小姐，根据定位，那个废物就在酒店大堂。呵呵，肯定是听到我要来，躲在这里想碰瓷，我们要分手费。走，速战速决。苏青哥带着保镖气势汹汹地走进大厅，却看到了令他世界观崩塌的一幕。只见首富林总正在小心翼翼地给北叶擦嘴角的饼干渣，而地下皇帝龙爷正蹲在地上帮北叶系鞋带。医学泰斗陈老正拿着放大镜，对着北叶手里的一杯白开水进行成分分析。安人，这水的 pH 值略低，不适合您尊贵的体质，我建议换成阿尔卑斯山早晨6点的露水。老陈，我就想喝口水顺顺刚才噎住的馒头。你别整那些花里胡哨的行不行？那是掌握江南经济命脉的林总，那是让京城都忌惮3分的龙爷，就连我爷爷都要排队挂号的陈神医，即使是我爸见到这3位都要客客气气的。他们现在居然在伺候那个废物北叶，我是不是起猛了？北叶，别以为找了几个群演就能吓唬我，我是来退婚的。退婚？没错，本小姐天之娇女，绝不可能嫁给你这种一无所有的穷光蛋。签了字，我们就此两清。有分手费吗？比如给我个几百万让我滚蛋那种。签，果然是贪财的废物，没有，1分都没有，你不配。没钱你废什么话？笔呢？赶紧的，别耽误我消化。北叶抓起笔，迅速签下大名，然后像丢垃圾一样把笔一扔。行了，签完了，出门左拐不送。你不挽留一下，你不应该痛哭流涕，或者喊出30年河东30年河西吗？30年太久，我只争朝夕。大姐，我很忙的，还得研究晚上去哪蹭饭呢。大胆，竟敢对苏小姐如此无礼，找死！既然这只手想对恩人不敬，那就废了吧。我的手没知觉了，你是谁？老夫陈景仁，今日话放在这里，谁敢动恩人一个汗毛，不仅是老夫，整个华夏医界将对苏家永久拉黑。你们苏家以后有个头疼脑热，就去找兽医吧。陈景仁，真的是那个国手陈老？
苏小姐，回去告诉你父亲，林氏集团与苏家的所有合作即刻终止。既然你们看不上我的恩人，那就别想赚我林某的一分钱。还有道上的生意，苏家以后若是还能有1辆车运进江南，算我龙某人输。你们，他只是个穷光蛋啊！你们为什么？完了，我好像捅了马蜂窝，这哪里是废物，这分明是站在巨人们肩膀上的神啊！如果能抱上这条大腿，苏家岂不是要起飞？这婚约不能退。那个北叶哥哥，其实我刚才是在考验你，这退婚书我还是收回吧。哎，我的退婚书呢？哦，那个，这桌子有点晃，就让保镖拿去垫桌脚了。你别说，这京城的纸就是好，垫得真稳。那可是我的婚约。别心疼了，一张纸而已。大姐，你要是没事就赶紧走吧，我们还要开会研究晚上吃盒饭是吃红烧肉还是吃鸡腿呢，这可是大事。恩人说的对，没有什么比恩人的晚餐更重要。看着苏青哥被保镖搀扶着，哭得梨花带雨的离开，北叶叹了口气。哎，豪门千金的心理素质真差，垫个桌脚都能哭成这样，不像我，穷得这么稳，心态稳得一逼。就在北叶成功将前来退婚的苏青哥气走后，又忙着来到公园的角落里认真翻找着自己的下一顿饭。奇怪，今天的行情怎么这么差，连个矿泉水瓶都找不到？难道是有竞争对手入侵我的地盘了？就在这时，前方传来一阵嘈杂的辱骂声，只见一群街溜子正欺负一个只有一条左臂的中年乞丐。臭要饭的，这公园的长椅是老子的地盘，交不出保护费就给野鬼，还敢瞪我？信不信把你另一只手也打断？现在的年轻人不讲武德，抢地盘抢到乞丐头上了，这也太卷了吧！哟，又来个捡垃圾的，想英雄救美，也不撒泡尿照照。大叔，我看你骨骼惊奇，是个练武的奇才。啊，不对，串台了。我看你眼神挺凶，怎么不还手？曾许诺不再杀人。哟呵，有故事。断臂，隐忍，不再杀人，这不就是标准的战神特异剧本吗？第5枚金币的去处。问了，既然不想杀人，那就换个活法。这枚硬币不，这枚勋章能帮你找回丢掉的东西。乞丐缓缓站起身，原本浑浊的双眼瞬间爆发出尸山血海般的杀气。你干嘛？别过来啊！我可是练过跆拳道的。滚！妈呀，有鬼呀！救命啊！杀人了！卧槽，这就是传说中的瞪谁怀孕啊呸，瞪谁暴毙，这也太省事了吧！冷风收回气势，转身面对北叶。刚才那个如魔神般的男人，此刻却毫不犹豫地单膝跪地。元龙国战狼总教官，代号孤狼，冷风，谢先生再造之恩。从今往后，冷风愿为先生手中利剑。那个不用搞得这么严肃，你会通下水道吗？或者帮我看着店门口的垃圾桶，别被人偷了就行。先生放心，哪怕是苍蝇，也别想靠近先生的垃圾桶半步。至此，集结任务终于完成。而晚上，你的客厅里迎来了足以让整个世界颤抖的5个人。恭迎先生回府。哎呀妈呀，你们干啥呢？不是说好了来我家聚餐吗？都站着干嘛？坐。先生，我们5人终于聚齐了。您是不是要宣布那个改变世界的宏大计划了？是要灭了哪个国家吗？还是统一全球？我已经准备好黑金5角大楼了。只要先生一声令下，我立刻去取敌军首级。啥计划？我就是想问问，今晚这挂面你们谁会煮？我没钱买卤子，谁赞助2包榨菜？喵啊！大音希声，大象无形。先生这是在告诫我们要返璞归真，这挂面吃的不是面，是道。没错，我这就让人空运最好的涪陵榨菜过来。我来煮面，用战场的火候。我就想吃口热乎面，你们至于把我想的这么高深莫测吗？这群人脑子绝对都有那个大病。第2天一早，北叶正在清扫门口的落叶，一辆红色的法拉利极其嚣张地停在门口，车门打开，走下来一个穿金戴银的中年贵妇和一个嚼着口香糖、满身肌肉的外国猛男。哎呀，我的花园怎么有个扫大街的？那个姓林的不是说租过一位尊贵的大人物吗？亲爱的，这就是你说的豪宅。我看安保贝里垃圾，连个看门的都没有，只有个清洁工。2位找谁？这儿不收废品，也没多余的纸壳子。睁大你的狗眼！我是这房子的主人，你是谁？是不是那租客请的保姆？赶紧叫那个租客滚出来！我要收房，我不租了，这房子我要给我的 Jack 做婚房。我操，房东林大哥不是说搞定了吗？这要是被赶出去，我上哪找这么便宜的房子？跟你说话呢，聋了吗 ？Jack， 把他给我丢出去！在我们国家，我们用拳头说话。狼群进来，清场。人呢？都跑哪去了？就在这时，对讲机里传来一个极度惊恐、伴随着电流声和惨叫的声音：“老板，别进来，这是陷阱，快跑！妈妈，我要妈妈！” Jack 愣住，他猛地抬头看向别墅角落的花园，那里冷风对着 Jack 露出了一个友善的微笑，手里那把剪刀却剪断了一根手腕粗的树枝。再看旁边屋顶上，10几个黑衣人正拿着麻醉吹管，冷冷地盯着 Jack 的屁股。这什么鬼？
别杀我，我爱龙果。就在房东懵逼时，林总的家常林肯疾驰而来。林总跳下车，身后跟着气喘吁吁的李秘书。恩人受惊了，都怪我办事不力，没通知到位。哎呦，林总，您怎么来了？这穷小子赖着不走，还吓唬我的债，我正要。你要赶我的恩人走？哎呀，林总，这房子我不想租了，我有权收回。这时，房东的手机突然响了，电话那头是客服甜美的声音。您好，尊敬的王女士，通知您一声，刚才您的账户到账人民币30亿元，您名下的这套别墅以及周边方圆5公里内的所有88套别墅已经被林氏集团全款收购了，感谢您的配合，再见。全买了，把小区都买了。嫌只有一套房子不够清静是吧？现在整个小区都是北叶先生的后花园，我看谁敢来赶人。随着林总挥手，房东和 Jack 被保安像拖死狗一样拖走。随后，林总恭敬地把一串沉甸甸的万能钥匙和房产证递到北叶面前。恩人，这里以后就是您的私产了。这88套别墅，您想住哪套住哪套，一天换一套，3个月不重样，这才是配得上您身份的豪宅。红色警报，检测到巨额不动产赠与，总价值超过30亿，严重违反穷逼规则。若宿主接受，将立即启动惩罚程序，终身不举且封堵必书。拿走。恩人，您这是嫌少。林大哥，你着相了。房子太大，那是牢笼。这88套别墅，光是打扫卫生，我就得从早扫到晚。你是想累死我吗？我看那一间就挺好。那是放扫帚的杂物间啊。私事陋室，唯吾德馨，我就要那间，而且我必须付房租，1个月5毛钱，不能再少了。大道至简，这就是传说中的大道至简啊！坐拥几十亿豪宅，却只取1与7身，这是何等的心境？先生是在磨练意志，冷风受教了。磨练你大爷！我是爬不举啊！夜深人静，北叶挤在狭窄的杂物间里的行军床上，周围虽然堆满了拖把和水桶，但他却露出了欣慰的笑容。嗨，虽然挤了点，但保住了男人的尊严，值了。检测到宿主面对巨额诱惑，坚守穷逼底线，拒绝享乐，判定表现完美，恭喜宿主获得特殊奖励道具霉运梯子 X1道具说明，贴在谁身上，谁就会倒霉24小时，喝凉水塞牙，放屁砸脚后跟。嗨，娄如烟、赵太，你们谁想先来试试？老板，多放辣子，多放醋，再给我加个卤蛋，要烈温度的，入味。我的卤蛋。车门打开，全身缠着绷带的赵太和柳如烟走了下来，他们身后还跟着一位得道高人。混天大师，就是这小子，就是他用邪术害得我赵家破产，害得我摔断了腿。大师，您一定要让他现出原形，我要让他跪下来把这地上的土吃了。无料那个天尊，区区黄口小儿，身上毫无灵气波动，看贫道一招破了他的气运。混天大师走到北叶面前3米处，扎了个马步，开始在那儿手舞足蹈，嘴里念念有词。天灵灵，地灵灵，太上老君急急如律令，气功波。老板，这也太邪了，有没有免费的面汤？大师怎么没反应啊？他不吐血吗？此子皮厚，待我加大功率。大师此刻像触电一样抽搐，对着北叶疯狂输出空气。这时，北叶终于吃完了面，他假装伸懒腰，路过柳如烟身边时，顺手在她背上轻轻拍了一下。柳经理，这是带新男朋友出来耍杂技啊，演得不错，赏你个好运。道具霉运梯子已使用，目标柳如烟，时效24小时，霉运等级 S 级，喝水塞牙，走路踩雷。滚开！别用你的脏手碰我，我看你还能嚣张到几时？大师正在发功，你马上就要倒霉了。柳如烟骂得口干舌燥，拿起手里的水养头喝了一口，却突然剧烈咳嗽起来，脸涨成了猪肝色。水里有刺。水里怎么会有刺？那是矿泉水呀！柳如烟好不容易缓过气，正想过去接着骂，结果他刚迈出一步，柳如烟那高跟鞋跟瞬间断裂。我的脚！就在柳如烟张大嘴巴往后倒之际，一坨冒着热气的鸟屎以精准的弹道不偏不倚的掉进了柳如烟张大的嘴里。这是什么？这也太倒霉了吧！大师，您是不是法术反噬打歪了？这小子有点邪门，不行，得撤。大师眼珠一转，决定用最后一招碰瓷。只见他突然大叫一声，向北叶冲去。竟敢破我法术，老夫跟你拼了！哎呦，打人了，打老人了，我肋骨断了，赔钱，没有100万我不起来。大爷，这可是高薪摄像头底下，你这也太不敬业了。这时警笛声突然响起，一辆警车停在路边。哈哈，警察来了，北叶你完了，我要告你伤人。小大师，别演了，起来。误会，大仙儿。跑什么跑？你涉嫌多起诈骗案，还冒充气功大师兜售假药，跟我们走一趟。
我冤枉啊！我刚才真的发功了，是这小子太邪门了。诈骗犯，那我交的100万学费。很快，警车带走了大师柳如烟和赵太，看着北叶，腿肚子开始发抖。而周围的群众此刻看北叶的眼神彻底变了。你们看到了吗？那个大师发功半天，小伙子纹丝不动。什么纹丝不动？明明是高人把法术反弹了。你看那个女的倒霉成啥样了？这就是传说中的金刚不坏体加因果律反弹啊！大师，不，仙人，收我为徒吧！我想学这一招，等谁吃屎！人群一下子围了上来，纷纷要跟北叶学习。别闹，我就是个吃面的穷逼，让让，我还要去赶公交呢。哎，想低调真难。不过看着柳如烟吃鸟屎的样子，这6块钱的面吃出了6000块大餐的爽感。就在北叶骑着那辆除了铃铛不响哪都响的单车享受群众的膜拜时，忽然路边一个小孩手里的硬币掉在地上，神奇的卡在了他的鞋缝里。严重 bug， 严重 bug， 检测到宿主违规获取巨额资产 0.01， 违背穷比原则，触发紧急抹杀程序。宿主必须在1小时内通过合法的消费途径将这1分钱花出去，否则系统将自爆，顺便带走宿主。我操，1分钱也要谋杀？而且这年头1分钱能买啥？买个空气吗？老板，快给我来个馒头，哪怕是馒头屁行。哎呦，这不是北叶大师吗？你能吃我家的馒头，那是我的荣幸啊！来来来，刚出笼的大肉包，送您10个。别送，千万别送，我要买，我有钱。拿着，这是饭钱。大师，您这是在打我的脸啊！您帮林总他们赚了几千亿，来我这吃个包子还要给钱，传出去我还怎么做人？这钱我不能收。老板，我求你了，你就收下吧，这关乎人命啊！不行，收了您的钱就是玷污了您的风骨。神他妈风骨，老子都要被系统炸成烟花了。北叶眼看时间只剩30秒，不得不拨通了那个名为老弱病残天团的群电话。林大哥，救命啊！我有1分钱花不出去，快让全城的商家收我的钱。什么？因人有巨额资金滞留，急需消费，这是1级战备状态。快通知旗下所有商场、店铺，只要看到北叶先生，不管他给多少钱，必须收下，哪怕是1张废纸，也要按1亿收。居然有人敢拒收先生的钱，这是看不起先生。传我命令，谁敢不收先生的钱，我让他明天把店搬到月球上去。谁阻碍先生消费，就是阻碍人类进步。北叶拿着1分钱，像个烫手山芋一样到处跑。然而，林总他们的命令传达出现了偏差。路边的商家们收到消息是，北叶先生要来视察，千万不能让他破费。给我1根棒棒糖。先生，全部免费，求你别给钱。罗爷说收了您的钱，就要把我们店搬走。我要上厕所，这有1分钱入场费。孩子，大妈这点觉悟还是有的。这厕所你随便上，拉多少都行，给钱就是看不起大妈。丁，倒计时0分59秒，宿主即将灰飞烟灭。苍天啊，我想花1分钱，怎么就这么难啊？有钱人想做穷人难，穷人想做消费者更难啊！就在最后10秒，北叶的目光突然锁定在广场中央的少女许愿池，那上面写着1行字：投币许愿，心诚则灵。投币许愿，这是合法的精神消费。狗系统，你看好了，老子要把这该死的1分钱消费给神仙。北叶用尽平生力气，摆出一个 NBA 3分球的投篮姿势。走你！那枚承载着北叶性命的1分钱硬币，在空中划出一道完美的抛物线，伴随着悲壮的 BGM， 在阳光下闪烁着诡异的光芒，硬币精准入水。丁，检测到宿主进行精神寄托类服务消费，金额0.01元，消费成功，抹杀程序终止。活下来了！神迹，这是神迹啊！就在这时，许愿池旁边的一家彩票店突然传来一声杀猪般的尖叫。中了，我中了5000万头奖！我刚才看到这位大师往池子里投了1枚硬币，然后就喷金水，然后我就中了。是大师赐福，是财神爷显灵啊！大师，这5000万我分你一半，不，全给你。没有你的硬币我就中不了奖，求你收下吧。我也要沾沾财气。大师收我的钱，我要许愿。我这有房产证。丁，警告，检测到大规模财富袭击，请宿主立即规避。你们不要过来啊！我只想要1分钱的自由，你们为什么要给我5000万的枷锁？就在你因为1分钱的蝴蝶效应差点被群众送上福布斯排行榜之际，此时帝都大酒店门口豪车云集，而你为了躲避人群的追捕，决定混到酒店里面。只要我走得够自信，保安就会以为我是那种追求松弛感的隐形富豪。站住！送外卖走后门，这里是顶级名流宴会，闲杂人等与狗不得入内。我不是送外卖的，我是来考察餐饮质量的，我有邀请函。拿错了。行了，别装了，看你这穷酸样，全身上下加起来有50块吗？这种场合也是你能蹭的，赶紧滚，别逼我动手。让他进去。苏青哥一身高定晚礼服走了过来，保安立马换上一副谄媚的嘴脸。
哎呦，是苏大小姐，既然是您发话，北叶，别以为林总他们护着你，你就真觉得自己是个人物啊！这里是京城圈子的地盘，不是你在那个小破城能比的。今天带你进去，是看在过去婚约的情分上，让你见见世面。进去后找个角落待着，别给我丢人，更别乱说话，懂吗？懂，只要管饱，我就是个哑巴。这男们虽然嘴毒，但好歹是张饭票。奥龙，我来了。大厅内极尽奢华，舞台上，京城4大家族的家主们正在轮流致辞，互相吹捧。感谢各位赏光，今晚我们要重新定义商业格局。台下掌声雷动，而在大厅最偏僻的角落，北叶正端着一个像山一样高的盘子，埋头苦吃。这鹅肝有点腻，这鱼子酱怎么一股腥味？差评。热烈欢迎江南商业霸主林总、地下皇帝龙爷、国手陈老、科技新贵阿杰、战神冷风莅临现场。全场瞬间安静，4大家族的家主们也不吹牛了，赶紧整理衣服准备迎接。快，接着奏乐，接着舞。林总，他们肯定是冲着我们4大家族的面子来的。林总5人直接无视了迎上来的4大家主，反而径直走向北叶所在的角落。先生，您受累了。你们能不能让我安安静静吃个饭？我不想装逼啊！这一幕被全场几百号宾客看在眼里，瞬间一个个吓得像是屁股上装了弹簧，全场起立，椅子倒了一地。那个年轻人是谁？林总他们居然是他的跟班。我又看走眼了，他在这里也能称王。整个宴会厅死一般的寂静，所有人保持着站立的姿势，大气不敢出，目光全部聚焦在那个正在擦嘴的年轻人身上。先生，既然大家都在看着，您要不讲2句指点一下京城的这些后辈？难道是有什么惊天动地的商业预言，还是关乎国运的机密？非要我说？那个，我想说的是，这只奥龙死的时间绝对超过3个小时了，肉都柴了，口感极差。这么高端的宴会就给人吃死下，差评。死了3个小时，这是我的失职，这是对先生味蕾的亵渎，我有罪啊！酒店老板竟然直接冲向大厅旁边的巨型景观鱼缸，一个猛子扎了进去。先生稍等，我亲自下去抓，亲自给您做，一定让您吃到最新鲜的。精辟，一针见血。这就是高人的境界，食不厌精，脍不厌细。快把我家珍藏的8头鲍送过来给先生漱口。我就是随口一说，你们京城人心理素质都这么差吗？因检测的宿主一句话引发海鲜市场剧烈波动，造成巨额浪费，扣除。哦不对，宿主没钱扣，那就奖励宿主这一顿饭怎么吃都不胖 buff。这个好，再给我来10个大肘子。北叶3口1只大肘子啃得满嘴流油，全场宾客保持着罚站姿势，一脸敬畏。突然，一声不和谐的怒吼打破了这份诡异的和谐。够了，我受不了了！你们这群人是不是脑子进水了？对着一个像饿死鬼投胎一样的穷屌丝顶礼膜拜。林总、龙爷，你们是被他下了降头吗？叶家的小子，你在叫我做事吗？我不管他是什么人，在这个圈子实力说话，我要跟他斗法。喂，那个吃肘子的，敢不敢跟我比比？比什么？比谁吃的多？那你输定了，我可是有 buff 的。比富、比权、比势，3局2胜，输的人跪着爬出这间酒店。那个，我身无分文，能不能不比？哈哈哈，身无分文，听体他自己都承认了。林总，这就是你们的恩人，笑死人了！睁大你的狗眼看清楚，这是我个人账户的零花钱。天啊，100亿流动资金，叶家果然财大气粗，这谁顶得住啊？小子，拿出来看看啊！哪怕你有这一半，本少爷都算你赢。我真没有，我微信余额都是0。林总叹了口气，默默地掏出自己的手机，连接投屏。恩人低调，不屑于谈钱，但这第1局我替恩人接了。大屏幕画面一闪，切换成林氏集团的财务后台实时数据，那一串数字长得差点把屏幕撑爆了。不好意思，刚才为了给恩人买那88套别墅，花了一点点零头，这是我那个用来买菜的副卡余额。叶少爷还要比吗？这不可能，你是印钞机吗？有钱了不起啊，有钱没命花也是白搭。黑虎卫出来，让这群乡巴佬见识一下京城的武力。一群全副武装的雇佣兵冲了进来，黑洞洞的枪口对准了北叶等人。这些都是我在海外重金聘请的死士，那个所谓的龙爷，你的手下进得来吗？黑虎卫，小虎啊，这就是你带出来的兵。那些原本杀气腾腾的雇佣兵，听到小虎2个字，身体猛地一僵。领头的队长摘下墨镜，看清龙爷的脸后，吓得手里的武器直接掉在了脚上。祖师爷，拜见祖师爷。现在的年轻人连我都认不出来了。叶少爷给了你们多少钱？我出10倍，把他给我扔出去。对不起了，老板，祖师爷发话，神仙也难救。你们造反啊！你们欺人太甚，我不服。叶少突然捂住胸口，两眼一翻，直挺挺的向后倒去。叶少心脏病犯了，气死人了！快叫救护车，要出人命了！哎呀，心理素质太差了。就在叶少即将咽气的时候，一道银光闪过，陈老手起针落，扎在了叶少的人中穴上。
我没死。想死没那么容易，恩人的肘子还没吃稳，谁允许你破坏他的食欲死在这里？你救我，救你是为了让你清醒的看着自己是怎么输的，现在继续比啊！哎，我都跟你说了，我是个连公交车都坐不起的穷逼，身无分文，你非不信，非要跟我比。现在好了，钱比不过人比不过，连死都死不掉，你说你图啥呢？穷逼，你是穷逼，那我是什么？我是垃圾吗？哈哈哈，我是垃圾啊！检测到宿主通过卖惨成功，击溃一名顶级富二代的心理防线，达成成就杀人诛心，奖励老干妈1瓶下饭神器。哟，这个奖励实在。林大哥，这肘子有点淡，加点这个，再给我来10个。恩人哪怕是在这种胜利时刻，依然只想着老干妈何等的朴实无华。安排，马上安排。就在你用1瓶老干妈成功在京城装了波杯之际，此时海外的黑金会坐不住了，派出了他们的王牌杀手。目标人物北叶，代号核心，情报显示他才是林氏集团崛起的关键，只要解决了他，一切迎刃而解。夜魔刚落地，正要摸黑前进，别墅顶上突然爆发出刺眼的强光。红外警报，这么低端。欢迎光临，宿主亲友阿杰为您播报，您已进入杂物间主人专属防御圈，请停止非法入侵。现在我将为您播放宇宙第一神曲《最炫民族风》，享受音乐吧。瞬间，别墅所有音响系统全开，震耳欲聋的《最炫民族风》响起，音量堪比重型低音炮，直接将夜魔震得在地上痛苦打滚。我的耳朵是声波武器。夜魔忍着剧痛，刚冲进旁边的灌木丛躲避声波，结果一脚踩空，一个极其隐蔽的捕兽夹瞬间夹住了他的脚踝。仙境是特种部队的手法。我的匕首被一股奇怪的粘液粘住了。夜魔抬头，发现自己头顶的树枝上竟然挂满了密密麻麻的粘鼠板。安人说了，夏天蚊虫多，粘鼠板多放点。这小子是老鼠吗？怎么自投罗网？这是什么安保系统？比军事基地还严密。北夜被吵闹的最炫民族风吵醒，骂骂咧咧的从杂物间走了出来。哪个神经病半夜听歌？娄爷他们到底有没有公德心啊？耶，这是个啥？黑乎乎的哦，今天是乞巧节，这是我挂的晴天娃娃，保佑我明天捡瓶子多。你这个娃娃不够圆润，得打一打才能显灵。北夜随手带着一种打晴天娃娃的自然和随性，一巴掌拍在了夜魔的背上。检测到宿主遭受物理碰触威胁，虽然威胁等级为 F， 基本为0，但会保持宿主对穷比生活的专注度，启动穷比反弹防御。这一巴掌的冲击力极其微弱，但夜魔却感觉被几万伏电流击中，身上的顶级高科技装备爆了一地。我投降了，我是来杀人的，我不是来被折磨的。真是个没用的娃娃，打一下就叫成这样。你到底是什么人？你这根本不是安保，这是地狱！我要求国际人道主义救援，我要报警，快点放我下来！你找警察？那正好，我还要告你恐吓我。不过你得先自己爬下来，我没钱请人帮你偷粘鼠板，也没力气。破晓时分，龙爷、冷风、阿杰等人赶来查看昨晚的动静。他们看到夜魔像一条被捕的鲶鱼一样挂在树上，顶级材料全部熔断。是谁？是谁有这么可怕的力量？好像是先生七也是随手拍了一下。妙啊，这就是传说中的大巧不工反璞归真。先生连睡觉都自带反弹神功，他那轻轻一巴掌比核弹还可怕。你们能不能快点把他弄走？他流了一地的口水，太脏了。北夜看着龙爷众人那想要拜师学艺的炙热眼神，不由一阵无语。看来得找个兼职避避风头了，不然这群老家伙非得天天缠着我不可。真实，我要的是真实，那种深入骨髓的贫穷，那种对生活的绝望，懂不懂？这盒饭里的鸡腿怎么只有拇指那么大？林氏娱乐是不是克扣伙食费了？咔，那个群演说你呢，蹲墙角那个啊，喊我。你会不会演戏？我让你演一个穷困潦倒的流浪汉，你看看你那个眼神。我演得很认真啊，我现在就是身无分文啊。放屁！你看看你吃盒饭的样子，那种漫不经心，那种对食物的挑剔，真正的穷人应该是狼吞虎咽，眼神畏缩的。你这演的是什么？落难王子体验生活吗？你这气质太假了，给我滚一边去！不演就不演，鸡腿能带走吗？虽然北夜被赶走了，但这段试戏的样片却被剧组的一个实习生不小心上传到了短视频平台。我操，这眼神，3分凉薄，3分讥笑，4分漫不经心，这才是真正的影视高人啊！大隐隐于市，导演瞎了吗？这叫没演技。
这明明是影帝级的沉浸式表演。这眼神里的淡然，是对资本主义快餐文化的无声控诉。1分钟，我要这个男人的全部资料，那是真正的贵族气质，装不出来的。王大导正准备换个专业的群演，突然接到投资方的电话。王导，你是不是把那个神仙群演赶走了？撤资，我们要撤资，除非你把他请回来当男一号。就那个没演技的小子，他凭什么？就在王大导演无语之际，一辆商务车停在了他面前，紧接着林总带着秘书走了过来。听说有人说我的恩人演技太假。林总，您怎么来了？您的恩人是？林总没理会王大导，反而径直走到正蹲在路边的北叶面前。恩人让您受委屈了，这破剧组我已经买下来了，从现在起您就是出品人间男主角。他就是那个传说中的北叶先生。完了，我刚才居然骂顶级大老演穷人演的不像，人家那是本色出演啊，人家那是真的是金钱如粪土啊！王大导一个滑跪，滑行了3米，精准的抱住北叶的大腿。先生，我有眼无珠，我错了，您的演技是神级的，那种明明富可敌国却装作身无分文的层次感，我这种凡夫俗子根本看不懂啊！求您给我个机会，让我为您指导。你这人怎么回事？刚才还说我假，现在又说我神，还有别藏我裤子，这裤子还要穿3年呢。北叶莫名其妙的火了，无数记者蜂拥而至，长枪短炮对到了他的脸上。北叶先生，请问您是如何在浮躁的娱乐圈保持这种遗世独立的高级感的？听说您拒绝了千万片酬，只为追求艺术。网友都说您是国民老公，对此你有什么想说的？其实我并没有什么演技，我最大的梦想其实就是想安静静的没钱，每天吃饱睡好都离比脸还干净，这就是我向往的生活。太感人了，这就是境界。不想红的巨星，只想没钱的富豪。这句只想安静的没钱将成为年度金句。检测到宿主发表顶级凡尔赛言论。虽然这确实是宿主的心里话，但引发了全网求复制波动。奖励宿主隐身口罩1个，戴上后存在感降低99%，方便宿主去菜市场砍价。哎呦，不错哦，终于可以摆脱这群人了。这就是大师的来去无踪嘛！艺术，这是行为艺术啊！就在北叶戴上系统奖励的隐身口罩，准备享受平凡生活之际，此时在同学聚会上，生命力比蟑螂还顽强的柳如烟又来了。只要我吃得够快，他们的废话就追不上我。嗨，同学们啊，今天大家能聚在一起，我很高兴。看到你们一个个事业有成，老师很欣慰。特别是像赵少、柳经理这样的精英，给母校争了光啊！都是老师教导有方。但是也有个别同学，虽然最近在网上当了什么网红出了点名，但这做人的道理似乎都还给老师了。哎呀，王老师，人家北叶现在可是国民老公，眼界高着呢，哪里看得上我们这些老同学和您这个恩师啊？北叶说的就是你，大家为了感恩母校，每个人都捐了1万块。你现在这么红，身价不菲吧？怎么1分钱都不掏？你是不是白眼狼？老师，我这没钱，我兜里连1块钱都没有，怎么捐？要不我把这盘没吃完的皮皮虾捐给母校食堂。借口都是借口，你住别墅有保镖会没钱，你就是忘恩负义，你这种人就是社会的渣子。就是没钱，那你去借啊！今天你不捐个100万，别想走出这个门。非要逼我？阿姐，活儿来了。宴会厅原本播放着煽情音乐的大屏幕突然花屏，紧接着变成了一个黑底红字的界面。既然王老师这么喜欢谈钱，那我们就来算算旧账。截图1： 10年前贫困生补助金名单，王老师将北叶的名字划掉，换成了自己亲戚的名字。截图2：家长群聊天记录，王老师暗示家长送礼，不送礼就让孩子坐垃圾桶旁边。北叶当年就是受害者。截图3：王老师最近的消费记录，用感恩母校捐款的钱，在洗脚城充值了5万块至尊会员。我操！当年我的助学金是被他吞了。我爸送了2瓶毛子，他才让我当课代表。拿我们的捐款去洗脚，这特么是为人师表！关掉，这是造谣，这是 AI 合成的，我要告你们诽谤！我是高级教师，你们谁敢动我？北叶，你伪造证据，你不想在这一片混了？王老师，证据真不真？你心里没数吗？既然大家都在那，我也表个态，我是穷逼，我确实拿不出钱捐款。哈哈，承认了吧？你就是穷。但是恩人确实没钱，因为恩人觉得直接给钱太俗，而且容易被某些蛀虫贪污。谨遵北叶先生的指示，林氏集团已在这个城市的贫困山区选址完毕。我们将全资捐建10所高规格的北叶希望小学，总投资5个亿。我5个亿，10所学校。哎，本来想低调捐个100所的，怕吓着你们，先捐10所玩吧，这就叫再穷不能穷教育。王老师彻底瘫软在椅子上，5个亿的数字像大山一样压得他喘不过气。有钱了不起啊！教育系统我有熟人，我。一声巨响，冷风穿着迷彩服，带着一股硝烟味走了进来。他身后跟着一位穿着正装、不怒自威的中年人。你的熟人是这位吗？张局长，
教育局一把手，您怎么来了？老班长，好久不见。张局，就是这个人侮辱北叶先生，还私吞公款，败坏师德。王德发，刚才大屏幕上的证据我已经同步收到了，我正式宣布，即刻撤销你的教师资格，所有涉案款项立案调查。你准备去牢里过下半辈子吧？很快，2个警察走进来，给王老师戴上了银手镯。局长，给我一次机会。北叶同学，救救老师，我是你恩师啊！不，好险，你说啥？恩师，不好意思，我脸盲不认识。北叶哥，不，叶神，我还缺个挂件，你看我行吗？叶神，那个希望小学缺拔吗？我也想去。恩人10所学校名字都想好了，就叫琼比一小到琼比10小，您看如何？换个名字，叫北叶小学就行。你这是要让孩子们从小立志当穷比吗？捐了5个亿，果然是最大的穷批行为。系统这下总该消停了吧14级更新，系统核心模式升级，恭喜宿主开启负债模式。负债什么鬼？恭喜宿主，您的账户负资产越多，系统越稳定。任务要求在3天内欠下林总、龙爷、陈老、阿杰、冷风每人1个亿的人情债或金钱债，总负债不低于5个亿。任务失败，系统将判定宿主过于富足，启动终极抹杀程序。欠5个亿，而且还得是他们5个的。我操，我怎么跟这群把我当神仙的人开口借钱啊？林大哥，那个我最近手头有点紧，能不能借我1个亿？恩人，您终于肯开口了，1个亿算什么？这是我的荣幸啊！快转10个亿，就当是恩人随手买包烟的零花钱。别10个亿，就1个亿，而且必须是借，你得给我打个欠条，我必须还。恩人，您这是何意？这钱是孝敬您的，不用还。您给我打欠条，这不是折杀我吗？我命令你打欠条，你不打就是看不起我。这钱我一定要还，而且要带着3倍利息还。明白了，这是恩人在考验我的忠诚度。恩人这是通过负债来磨砺心境，背负因果。恩人，这是您亲笔签下的欠条，小的保证绝对不会让您提前还款。搞定，林总，欠下1个亿。不，这钱欠的比赚的还难。借钱行不通，只能欠人情债了。砸东西。哎呦，手滑！北叶假装将陈列架上一个价值连城的玉雕传家宝给摔了，然而龙爷却连头也不抬。对了，碎得好啊！先生，您这是在教我断舍离啊！此物虽然是我龙家的传家宝，但沾染了太多铜锈味，您亲手摔碎它就是帮我斩断因果。先生，这件传家宝价值3亿，您砸碎了它就是给我天大的恩情。为了回报恩情，请您务必签下这张人情债欠条。我只欠你1个亿。不行，低于3亿那是看不起我龙家。先生，请您务必欠3亿。我操，超额完成了，这下负债4亿了。北叶找到陈老，想让他帮忙买几味稀有药材。陈老，我需要1个亿的稀有药材，能不能先借我账上？安人，您终于要进行负债疗法了。负债疗法？是啊，我知道，您这是要通过承受巨额债务的压力来激发体内的潜能，只有心有愧疚，才能达到至高无上的武道境界。安人，这是全球最贵的药材，价值10亿，我已全部为您准备妥当。请您务必欠下这份人情。尼玛，借1个亿，给我10个亿，我再欠下去，系统会不会直接判定我太穷给炸了？最终，在北叶的强行要求和武大佬的脑补配合下，北叶成功总负债20亿。我终于把这个该死的任务完成了，我欠了20个亿，这下系统总该满意了吧？恭喜宿主，核心任务背负因果完美完成，负债额度超标1500%，系统稳定性达到 S 级，奖励宿主欠债是福光环，效果欠款人将无法拒绝宿主任何合理的借款请求。欠债是福，这他妈是什么沙雕光环？就在北叶无语之际，此刻5位大佬正小心翼翼地把北叶签名的欠条裱了起来，挂在客厅最醒目的位置。这是恩人的信物，是恩人赋予我的沉甸甸的使命。先生的欠条比我龙家的传家宝还珍贵。我将用生命守护这份因果。别人欠钱是烦恼，我欠钱是续命。这个世界真是越来越魔幻了。不过有20个亿的欠款垫底，我这穷比的日子应该能消停一阵了吧？就在北叶成功欠下20亿的巨额债务后，却没想不仅没带来清静，反而吸引来了一批不速之客。别墅区的瓶子质量就是高，能卖个好价钱。突然，一阵带着草药味的怪风吹过，一个穿着古装长袍的年轻人飞上了别墅大门。哈哈，好一个风水宝地，此处气运磅礴，必有灵脉。喂，上面那位，你挡住我翻垃圾了，要回收的瓶子在里面，不回收的在外面。凡人，我乃已是欧阳家少主，你可知你这宅子已经成为我欧阳家的囊中之物？识相的，速速滚出此地！检测到目标人物企图夺取宿主住所，威胁等级1般。原因：目标人物误将别墅区金币气运汇聚点当成了风水宝地。就在欧阳少主准备继续施展轻功路一手之际，一记夹杂着呼啸风声的重拳划过，紧接着欧阳少主像一颗炮弹一样从空中直线坠落。
别说禁飞，还有别在我站的地方施展轻功，容易被打。你敢偷袭我，你这是犯了江湖大忌。别废话，弄坏了别墅区公物，照价赔偿。这时，欧阳家的一位留着山羊胡子的长老走了出来。好个狂徒，竟敢伤我少主！老夫今日就让你尝尝我欧阳家的7日断肠散的厉害！长老隔空一掌，一股无色无味的粉末直扑冷风面门，随着一道银光闪过，陈老不知道什么时候出现在了冷风身前，手里捏着2根银针夹住了那团粉末。7日断肠散，这毒药30年前就被我弃用了，药材配比简单粗暴，而且有明显的诛杀反噬之效。你如何知道药方？毒药粗糙不说，你的内力更是练差了。你刚才出掌，右侧肋下3寸，是不是有一股内气阻塞？你再练10年，必将气血倒流，爆体而亡。好了，现在不阻塞了。咦，我的内伤好了，这是什么鬼斧神工的医术？好狂妄的后辈！老夫今日亲自领教你们的功力。家主猛地一掌，带着强大的劲风直冲北叶。先拿下这群人的核心人物。就在欧阳家主的手掌距离北叶还有3米时，突然停在了空中。这是什么？这哪里是人？这是陆地神仙，这是掌控天地气运的真龙。我居然想对神仙动手！仙人，请饶恕晚辈的无知。晚辈有眼不识泰山，我等误以为此处是灵脉，却不知是仙人您的金币气运汇聚之所。啥？金币气运？是说我刚捡了5个硬币吗？仙人谦逊，连5个硬币都看在眼里，真乃大道至简。所有人都给仙人跪下。我们今日不是来抢地盘的，是来拜师的。欧阳家所有成员，包括少主和长老，全部瞬间跪下。仙人，请您收留我欧阳家，我们愿意为您看门护院，哪怕是当个打杂的，也算是沾染仙气。让我收你们武功这么高，我怕你们打碎我的碗。这样吧，别墅区这么大，每天打扫卫生太累了，你们欧阳家就负责把这88套别墅的保洁工作承包下来。领命！这正是我们欧阳家修身养性的好机会，能为仙人服务是我们的荣耀。免费的顶级家政服务，赚翻了！先生的收服能力比何威社还可怕。终于可以安静的吃顿饭了，这群人打扫的真干净啊！今天的任务是日行一善，太难了，我得找到一个既不花钱又不欠人情，而且还要是纯粹助人为乐的善举。发布每日任务，日行一善，协助他人追回丢失物品。任务奖励：免费酸梅汤1杯。免费酸梅汤，拼了！就在这时，一个气质高贵的年轻女子正焦急地寻找什么。突然，一个戴着鸭舌帽的小偷从她身边掠过，抢走了她的手提包。抓小偷！有人抢劫！闪开，别挡路！小偷刚跑到北叶身边，突然看到北叶身后一个身影正缓缓走出来，看到冷风的眼神，小偷瞬间汗毛倒竖，紧接着果断将抢来的刀扔向了北叶，一个急转弯跑进了另一个胡同。卧槽，这眼神是特种之王，我不能死在这里。这算是助人为乐。宿主成功协助他人追回丢失物品，判定日行一善任务完成，奖励已发放至冷风的保温杯里。您的包。哇，您真是个英雄！你不要跑，请您务必接受我的谢礼。这张卡里有5000万，请你收下。别，我就是顺手，我不能要钱，我是一个纯粹的穷人。拒绝5000万，你是何等高洁的灵魂！您这种淡然于世的气质，就像我们王氏典藏的冰山雪莲。公主对北叶展开了疯狂的倒追，她直接搬进了北叶别墅区隔壁的豪宅，天天带着宫廷御厨做的饭菜来找北叶。公主殿下，我真没时间，我今天要洗衣服。洗衣服，这是我的荣幸，让我来洗。我们王氏的洗衣液都是阿尔卑斯山泉水配方的。堂堂青歌集团总裁，居然要跟你抢着给这个穷比洗衣服，真是我的悲哀。他是我的未婚夫，他的衣服只有我能洗，用我最朴素、最符合他气质的国产洗衣粉。未婚夫算什么？我们国家的律法允许一夫多妻，我能给他王氏身份和一整个国家。他这种淡泊名利的气质，只有王位才能配得上。我给他自由，给他一个随便吃路边摊的自由。2大绝色美女为了争夺北叶那件破 T 恤和臭袜子，竟然在大门口大打出手，场面混乱，香水味、洗衣粉味、汗味都交织在了一起。妈呀，我只是想安静的当个穷比啊！某国国王得知了女儿的事情，为了感谢北叶的救命之恩和高尚品德，他亲自乘专机飞抵京城。尊敬的北叶先生，为了感谢您，我愿意将我们国家的一座金矿赠予您，它每年产值超过100亿，请您务必收下。恭喜先生，恭喜恩人。至此警告：宿主账户即将被强制存入金矿，严重违背穷比原则。谋杀倒计时3秒。金矿100亿，要死了，我跑！北叶直接爬上了别墅后院的围墙逃跑，这一幕落在国王眼中，感动得热泪盈眶。他连金矿都不要，他只想逃离世俗的喧嚣，这才是真正的当代圣仙。连逃跑的姿势都这么与众不同，莫非他不假？
北叶在郊区的一处破庙里躲了3天，终于等到系统警报解除。丁，恭喜宿主成功逃离金矿危机，但鉴于宿主在过去24小时内被2位绝世美女争夺，涉嫌过度享受，系统将启动惩罚程序。未来3天，宿主的主食将仅限于馒头和咸菜。馒头就馒头吧，至少是免费的。等等，酸梅汤呢？抱歉，酸梅汤已被冷风喝完。就在北叶躲在破庙吃了3天馒头和咸菜，好不容易熬过了系统的惩罚期，结果刚出门就被一群人给围堵上了。抓住他，就是这个骗子！还钱，把我的养老金还给我！北叶，你不是说交了会费就能带我飞吗？怎么拉黑我了？各位冤枉啊！我连手机话费都充不起，怎么带你们飞？我什么时候骗你们钱了？就在这时，人群分开一条道，一个胖子在一群保镖的簇拥下走了过来。谁敢冒充本大师的名号在这里招摇撞骗？北叶大师，您来了，就是这个乞丐冒充您。大师，您看他穿的那穷酸样，肯定是假的。哟，哪来的叫花子？也不撒泡尿照照自己。本大师出入都是劳斯莱斯，住的是皇宫。你看看你，全身上下加起来值5块钱嘛。那个，如果不算这双人字拖的折旧费，大概值3块5。听到了吗？这就是个穷逼。真正的北叶大师怎么可能这么穷？大家给我打！就在受害者们准备动手时，一阵整齐的刹车声响起。林总、龙爷、冷风3人黑着脸走了下来。哟，这不是小林吗？来给本大师请安了。居然有人敢冒充恩人，既然有2个北叶，那就好办了。李秘书，拿钱来。3个巨大的银色手提箱被重重的摔在地上并打开，红彤彤的，崭新的，整整1亿现金堆成了一座小山，在阳光下散发着诱人的油墨香。真正的北叶先生视金钱如粪土，谁能面对这1亿现金而不动心，谁就是真的。1亿钱，我的钱，哈哈哈哈，发财了！我是真的，我是真的。另一边的真北叶看到那堆钱的瞬间，脸色瞬间变得惨白，仿佛看到的不是钱，而是一堆高放射性核废料。丁，警告，检测到高浓度财富辐射，请宿主立即远离，否则启动强制呕吐程序。拿走，快拿走，太恶心了，这铜锈味熏死我了。林大哥，你这是谋杀，快把这些脏东西烧了。哪怕是1个亿摆在面前，依然感到的心反胃避之不及，这才是真正的北叶先生。只有真正的圣人才会对金钱产生生理性的厌恶。卧槽，原来真大师是这样的。那个胖子刚才扑上去的样子太丑陋了。我们错怪这个乞丐，不错怪大师了。另一边冒牌货正抱着钱傻乐，突然感觉脖子一紧，龙爷单手把他像提小鸡一样提了起来。放开我，我有钱，我分你1半。敢败坏先生的名声，你有几条命？查出来了，这货叫王二狗，是个惯犯。既然他这么喜欢黑心钱，送去非洲，我想那里的黑煤窑很适合他，让他体验一下什么叫真正的黑。不，我不去非洲，我要回家，我是大师啊。误会解除，冒牌货被处理。受害者们看着依然蹲在角落里瑟瑟发抖的北叶，心中充满了愧疚和敬意。大师，我们错了，我们有眼无珠，这是我们凑的一点赔偿金。行，你要是敢给钱，我就死给你看。不可，给钱是侮辱先生，先生只收心意。懂了，心意。大妈变戏法一样，从身后掏出了一面巨大的锦旗，上面绣着4个歪歪扭扭但苍劲有力的大字“绝世穷神”，下面还有一行小字“视金钱如粪土，以此为荣，永垂不朽”。感谢绝世穷神。绝世穷神，这他妈是夸人吗？我怎么感觉像是在骂我一辈子翻不了身？丁，检测到宿主获得穷逼领域的至高荣誉称号，系统深感欣慰，奖励宿主永久性补丁丁1个，可缝在任何身体上，增加穷酸气值100%。造你啊！就在我刚获得了绝世穷神的荣誉称号，没想到林总非说我这种是金钱如粪土的气质，是稳定全球经济军心的定海神针。于是我被强行拉到了全球金融峰会的现场。太甜了，这就是有钱人吃的玩意儿，还不如我昨天捡的半块烧饼香。不过既然是免费的，不吃白不吃，多吃点，把明天的饭钱省出来。林总，这就是你们华夏的秘密武器，一个只会偷吃甜点的乞丐。看来林氏集团要完蛋了。史密斯，注意你的言辞。北叶先生是在通过进食来分析全球粮食期货的走势。哈哈哈，不是，我看他就是饿死鬼投胎。会场中央的巨型 LED 屏幕上正在实时滚动全球股市的 K 线图。史密斯指着屏幕上一条正在缓慢攀升的红色曲线，看到吗？这是我们要收购的大象科技，势头正猛。嗨，这颜色绿得跟我这几天吃的烂菜叶子一样，看着就反胃晦气。话音刚落，大屏幕上的那条曲线仿佛听懂了人话，原本昂扬向上的线条瞬间90度垂直跳水，颜色瞬间变成了惨绿的。突发消息，大象科技董事长涉嫌诈骗被捕，股价闪崩，跌幅99%，退市。我的500亿完了，破产了。神了，恩人金口玉言，他说略，天王老子来了也得略。此时，另一个不信邪的石油大亨走过来，巧合，这绝对是巧合。小子，你看这支黑金石油怎么样？这可是我的命根子。
这个看着红红火火的，挺喜庆，我觉得能涨，我有预感它能发财。屏幕再次震动，那只原本涨势喜人的石油股票，在北叶说完发财2个字的瞬间，就像是中了风一样，疯狂抽搐，然后断崖式下跌。突发，黑金石油最大的油田刚刚被陨石砸了，储量清零，公司宣布破产。哦，你这个魔鬼，你说他能发财的？我就是想祝福你一下，这队怎么开过光了？经过2次验证，全场华尔街大鳄们的眼神变了，从鄙夷变成了极度的狂热，瞬间在场这群富翁便把北叶围在了中间。大师，求你了，骂我，快骂我的股票是垃圾，说它一文不值。滚开！先骂我，大师，求您吐我一口口水，对着我的代码说晦气。北叶爸爸，只要您说一句我的公司明天倒闭，我这就把女儿嫁给您。你们这群人是不是有受虐倾向啊？排队，都给我排队！骂一次收费1000万，我不收费半个馒头。恩人视金钱如粪土，只收食物。北叶被迫营业，在股票屏幕前手舞足蹈。这个垃圾，这个狗都不买，这个像一坨屎。金融峰会结束，全球经济格局因为北叶的一张嘴重新洗牌。北叶累得瘫在林总的加长豪车里，嗓子都哑了。林大哥，我骂了1天，人嗓子冒炎了，那个能不能给我买瓶水？恩人，您现在的身价张嘴就能决定一个国家的 GDP， 买水太俗了。刚才那些大鳄为了感谢您的辱骂之恩，联手送了您一个太平洋无人岛。红色警报，检测到国土及资产赠与，请宿主立即拒绝，否则启动流放太空程序。打我不要，我就要1块钱的矿泉水，那1块钱还是我借你的。为了躲避万恶的资产，你不惜趁停车上厕所的功夫从后窗溜走，却没想刚出虎穴又入狼窝。嘿嘿，华夏的财神爷，听说你富可敌国，哪怕林氏不给赎金，你身上的卡也够我们吃一辈子了吧？搜身，把他的黑金卡、瑞士银行本票都给我搜出来！2个小弟冲上来，对着北叶上下其手。老大，没有卡，现金呢？支票呢？名表呢？也没有，全身上下除了这件缝的补丁的背心，就只有这个。小弟举起一样东西，一部掉漆严重的诺基亚1100直板机，只有这个，而且屏幕还裂了。开机查他的电子账户。老大，查到了，支付宝余额0，微信余额0。哦，不对，短信里有一条欠费通知，欠了移动公司1.2块。等等，有个数据很高，是存款吗？不是，贪吃蛇的游戏记录破了世界纪录。华克，全球金融峰会的大佬，用诺基亚玩贪吃蛇，你他妈在逗我！我都说了我是穷逼，你们非不信。那个能把手机还我吗？我贪吃蛇还没保存呢。没钱，老子就撕票，把林氏集团的那些人引过来杀。别怪我，要怪就怪这个残酷的世界。我是为了生存。生存是啊，谁不是为了生存呢？不过兄弟，你这枪膛都磨损成这样了还在用，保险栓都锈了吧？你们组织经费也这么紧张吗？你看得出来？还有你这眼罩拼叨叨9块9包邮的吧？都祈求了，你也挺不容易的，大老远跑来绑架我，路费报销了吗？家里老婆孩子吃饱了吗？为了几个臭钱把命搭上值得吗？北叶的话仿佛带有某种魔力，直击这群悍匪内心最柔软的地方。老大，他说的对呀，我3年没回家了，我想俺娘。我也不想干了，这行风险太高，还没有5险1金。我也没办法。10分钟后，绑匪们围坐在北叶身边，痛哭流涕。独眼龙甚至掏出了自己皱巴巴的私房钱。兄弟，没想到你比我们还惨。这500块钱你拿着，出去买个智能机吧。拿走，别给我钱，你们这是恩将仇报。就在独眼龙非要给北叶塞钱的时候，此刻仓库外面突然传来了震耳欲聋的轰鸣声。里面的人挺多，你们已经被包围了。我是林氏安全顾问。卧槽！只见仓库外面的空地上停满了密密麻麻的坦克和装甲车，天空中几十架武装直升机盘旋，远处的公海上隐约可见一艘航空母舰正在调整炮口方向。而在最前方，冷风扛着火箭筒，龙爷提着加特林，林总拿着扩音器，陈老拿着除颤仪，正杀气腾腾的逼近。航母，我就绑了个身无分文的穷鬼，至于出动航母吗？这是要打世界大战吗？投降，我们投降，只想回家种地。仓库大门被冷风一脚踹飞，5大巨头冲了进来，看见北叶安然无恙地坐在椅子上，而绑匪们正跪在他面前忏悔。恩人，您没事吧？有没有受伤？有没有被吓到？感动先生，我要把你们剁碎了喂鱼。我没事，但是我要投诉他们。投诉他们是不是虐待您了？
是不是动刑了？他们给的盒饭太难吃了，只有2根咸菜，连个卤蛋都没有，米饭还是加生的。这也就是我，换个人早饿死了。这种服务态度还想当绑匪，差评。对不起，先生，是我们招待不周，主要是一路逃亡经费实在有限，下次一定给您加鸡腿。还有下次？不，没下次了，我这就去自首。北叶在一群全副武装的特种兵护送下，坐上了回家的装甲车。哎，这就是拥有太多人脉的烦恼吗？连个绑架体验都这么差。警告：遭受未知时空病毒攻击，防火墙破裂，逻辑库混乱。恭喜宿主开启无限金币上帝模式，发钱啦！大家一起发财啦！北叶的眼前凭空下起了一场金币雨，无数枚金光闪闪的金币堆满了狭窄的杂物间，甚至快把北叶埋了。我操，系统你疯了！说好的3年不准有钱呢，这是钓鱼执法吗？咦，这金币怎么手感不对，轻飘飘的，而且边缘怎么还在掉像素渣？嘿，没味道，像是空气做的，这他妈是假币啊！系统刷出了假币，这要是流出去，我岂不是成了造假币的头子？得找个小白鼠试试这玩意的效果。说曹操道。别墅门口，一个鬼鬼祟祟的身影正拿着望远镜往里偷窥，正是我们的老朋友柳如烟。他坚信北叶是在装穷，想拍到北叶奢靡生活的证据。北叶，我就不信你真的天天吃咸菜，让我抓到你吃鲍鱼的把柄，我就去全网曝光你。就在这时，一枚金光闪闪的金币滚到了柳如烟的脚边。哟，刘大经理又来视察工作啊，看你挺辛苦的，赏你的。金币，我就知道你有钱。还是纯金的，这光泽，我要发财了！我就知道这穷鬼藏着私房钱。然而柳如烟刚把那枚假金币揣进兜里，金币进化做了一团黑色的厄运气体，瞬间笼罩了他全身。就在柳如烟刚嘲讽北叶2句时，一只路过的大雁刚好放了一坨物体，直接糊在了柳如烟的鼻子上。啊，我的鼻子好臭！柳如烟慌乱中想往后退，结果整个人瞬间掉进了黑漆漆的下水道里。2秒后，下水道里传来一声沉闷的、带着回音的惨叫和溅水声。救命啊！这里全是老鼠，谁偷了井盖？北叶，你个混蛋，你的钱有毒！我操，这哪是金币，这是死神召唤令啊！系统这 bug 卡的也太阴间了。北叶还没来得及感叹，系统 bug 进一步恶化，无数枚假金币开始像病毒一样向别墅区外扩散。路人捡起幻象金币的瞬间，就开始盆地摔跤，手机爆炸。不好，这要是扩散出去，全城都要倒霉。紧急集合，不管是开会的还是打仗的，都给我滚过来！5分钟后，林总、龙爷、陈老、阿杰、冷风5人瞬移般出现在别墅庭院。这些是厄运病毒，快用你们身上的真金币气运镇压他们！明白，伤之气运震，全之气运压，1之气运静，几之气运缩，5之气运破。 5人身上同时亮起5道光芒，形成一个巨大的能量罩，直接将假金币化作黑烟消散。正在追踪病毒源头，是一个来自未来的 IP， 被我拦截了，系统正在重启。随着最后一缕黑烟消散，北叶眼前的系统面板终于恢复了正常的蓝色。丁，系统重启成功，病毒已查杀，感谢宿主及金币使者的协助。对于本次 bug 造成的惊吓，系统深表歉意。道歉有用的话，要不快干嘛？刚才差点害死人，你得赔偿。 丁，补偿奖励已发放，恭喜宿主获得永久性 buff 发际线捍卫者。效果说明，无论宿主多么贫穷、焦虑、熬夜，您的头发都将永不脱落乌黑浓密。卧槽，这个好！这年头，穷不可怕，秃才可怕。有了这个 buff， 我就是最帅的穷比。别墅区恢复了平静，5大佬功成身退，深藏功与名。北叶站在镜子前，美滋滋的梳着头，感觉自己赚翻了。而此时，别墅大门外，一道身影艰难地从下水道里爬了出来。 金币都是假的，全是泡沫。就在你带着系统奖励的绝不掉发 buff， 感觉自己又回到了人生的巅峰时刻。此时，一个神秘老者在数十名黑衣保镖的簇拥下出现在你面前。少爷，我的少爷，老朽终于找到您了。您是京城叶家失散多年的太子爷。停，你是不是走错片场了？我叫北叶，不姓叶。你见过哪个豪门太子爷天天在门口晒太阳捡瓶子？ 少爷，您是得了失忆症，当年您被人抱走，受尽了苦楚。老爷子心如刀割，如今我们已备好一切，请您跟我回去继承家业，然后与海外某顶级财团的千金联姻。远处，京城叶家为迎接你，摆出了极其浮夸的阵仗，加长版劳斯莱斯幻影从别墅区大门口一直排到了3条街之外，车队旁边站满了穿着旗袍、手捧鲜花的礼仪小姐。少爷，您看，这是叶家给您的排场。 部属，别挡道！你这些破车把我的捡瓶子路线全堵死了！你赶紧把这车挪走，我早上要去隔壁小区收废品，耽误我挣钱了。挣钱？您是太子爷啊！此时，叶家家主叶天龙走了过来，决定用金钱攻势。孩子，我知道你在外面受了委屈，这是叶家给你准备的零花钱，5个亿够你玩一辈子了。叶家主，少拿这些零钱来侮辱恩人。 李秘书马上动用林氏集团的流动资金，把叶家在京城和海外的子公司给我买下一半。你林耀祖，你敢？
我有什么不敢？你给我听着，你叶家一半的产业，现在就是跟人随手买着玩的零钱，你再敢拿钱来侮辱他，我直接让你叶家从京城除名。林大哥，你又乱花钱，这些资产以后都是我的负债啊，我怎么还得清？叶家被林总的超能力震慑住了，但他们坚持要验 DNA。实验室里，叶家请来了最权威的基因专家，北叶被强行抽了一管血，而叶家所有人都围着电脑等待结果。这不可能！怎么回事？结果出来了吗？是不是我儿子？匹配度是0%，但这不是关键，它的 DNA 结构已经超越了我们目前已知的人类维度，它的基因里全是金币符号和规则代码，它根本不是地球生物，它是高维生物。第一，宿主基因过于强大，已自动屏蔽凡人基因序列，显示结果高维生物金币。吵死了！都说了我不姓叶，我姓琼。听着，从今天起，我跟你们叶家没有任何关系，我也不是什么太子爷，我就是个安安分分只想吃饱饭的穷逼，你们以后别来烦我了。明白，先人息怒，小的再也不敢冒犯。北叶走后，叶天龙拿出手机准备宣布此事已经平息，突然他的手机疯狂震动。完了！刚刚发布会说北叶与叶家断绝关系的消息传出，我们叶家股价瞬间跌停，我们被林氏集团收购的那一半产业也全部被抛售了。我错过了什么？我错过了真正的神仙太子爷啊！恩人，您真是太低调了，连高维生物的身份都不屑承认。别瞎说，我就是想安安静静的当个穷逼。就在我刚被科学界定义为高维生物，成功吓跑了想认亲的便宜爹之际，此刻某个阴暗地下室，一个笼罩在黑袍里的男子正盯着眼前的悬浮虚拟屏幕。终于找到了。在这个小小的城市里，竟然汇聚了5股如此磅礴的顶级气运。只要吞了这5个人，我的吞噬系统就能进化成完全体，到时候我就是神。锁定目标：灵药祖龙啸天陈景仁阿杰冷风，建议逐个击破，最后吞噬核心源头。很快，莫煞伪装成一位投资大鳄，来到了林氏集团大楼。老东西，你的财运是我的了，吞噬，吸干他的财气。莫煞的手刚碰到林总，一股恐怖的吸力传来，但不是他吸林总，而是林总身上仿佛连接着一个无底的黑洞，反向开始抽取莫煞的气运。警告！对方连接着宇宙级贫穷黑洞，吞噬失败，发生倒灌现象。为了填补对方的贫穷空缺，正在强制化扣宿主资产，支付保付1000万，瑞士银行付5亿，股票账户清零。不，那是我的养老金，那是我的私房钱，快松手！莫煞猛地抽回手，手机同时收到短信。您的账户余额为-250元，您名下的豪宅已被法拍，您的裤衩已被抵押。莫先生，您怎么脸色发绿？是不是没钱吃饭？要不我借您2块钱坐公交。怪物，这他妈是穷鬼转世吗？吸一口我就破产了。莫煞不甘心，决定对技术宅阿杰下手。他化作一道数据流，企图通过网络入侵阿杰的大脑。哼，物理攻击不行，我就精神入侵，吞噬你的智慧，颤抖吧凡人，交出你的气运。正在吃泡面的阿杰看着电脑屏幕上突然弹出一个红色的骷髅头，不由一笑。哟，送上门的肉鸡，赶在我的 BGM 的撒野，反向追踪，植入病毒，锁死断口。啊，我的脑子为什么全是广场舞曲？停下来！顺手给你植入了个正能量循环播放器，不用谢。莫煞连续吃瘪，恼羞成怒，他直接杀到了别墅区，召唤出10几个黑色的气运傀儡，杀气腾腾。既然暗的不行，那就来明的，傀儡们，给我上！一道寒光闪过，正在给北叶修剪指甲的冷风，不知道什么时候已经站在了莫煞面前。你的这些玩具挡住了先生晒太阳的光。冷风随手挥动指甲锉，那10几个看起来恐怖无比的傀儡，瞬间像豆腐一样被切成了碎片，消散在空气中。一刀一个，这他妈是人类的武力值！莫煞彻底崩溃了，他决定孤注一掷，直捣黄龙。他冲进了杂物间，面对正在睡觉的北叶。都是因为你，只要吞了你的系统，我就能翻盘。吞噬系统全功率开启，给我吃！谁啊？大中午的抢被子！北叶脑海中的穷逼系统此刻感应到同类的气息，突然变成了耀眼的赤金色。大胆！哪里来的野鸡系统敢动老子的宿主？本系统虽然让宿主穷，但那是为了磨练他，岂是你能欺负的？给爷滚！救命！他是上位法则，他是规则怪兽的。味道一般，有点塞牙，转化为能量奖励宿主，全属性+1，虽然没啥用。失去了系统的莫煞，瞬间变成了一个萎靡不振的普通中年谢顶男。他跪在地上看着北叶，我的系统，我的钱，我的裤衩都没了。
吵死了！冷风，把他扔出去，记得让他把地拖干净再走。就在经历过反派系统的侵入后，技术宅阿杰为了保护我的安全，居然在别墅里搞了全天候无死角直播，而毫不知情的我此刻正在缝补自己的烂裤子。哎，新3年旧3年，缝缝补补又3年，这裤裆都漏风了，还好我有绝不掉发的头发挡着，不然真尴尬。殊不知，墙角的一个微型摄像头正闪烁着红光。此刻阿杰的全球直播间，本人的修行日常在线人数10亿加。天哪，这就是北叶先生的日常吗？太接地气了！你们看那个补丁，那种不规则的几何美感，那是对消费主义的无声嘲讽。那是裤子吗？不，那是艺术品，那是破碎感的极致体现。这就是传说中的北叶风，我也要穿。北叶刚把裤子缝好，林总冲进杂物间，拿着手机一脸震惊。恩人神了！您刚才缝裤子的视频流出后，全球时尚圈炸了。巴黎、米兰的时装周紧急改版，所有的奢侈品牌全部改成了破洞加麻袋风格。您身上同款的9.9元包邮大裤衩，在各大平台1秒钟售罄。您现在就是全球带货之王。啥？不就缝个裤子？这群人没裤子穿吗？非要跟我学穿破的？虽然北叶带火了时尚，但粉丝们看着北叶住在杂物间吃咸菜的样子，心疼坏了。先生，不好了！粉丝们看您太酷了，自发发起了众筹，金额正在指数级暴涨。他们说要众筹买下夏威夷送给您，现在的筹款已经够买下半个太平洋了。这是打击预警，检测到数万亿资金正在涌向宿主名下，请宿主立即阻止，否则系统将判定宿主付的流油，直接引爆宿主原地升天。北叶吓得魂飞魄散，一把抢过阿杰的直播设备，对着自己的大脸声泪俱下。家人们，别打钱，求求你们别打钱了，我不苦，我真的不苦，我爱吃咸菜，我爱住杂物间，这是我的爱好。他哭了，他为了不让我们破费，居然用死来威胁。太懂事了，太让人心疼了。既然他不收钱，那我们就把钱捐给北叶基金会，帮他做慈善。检测到资金流向转为慈善，宿主危机解除。鉴于宿主拒绝财富的态度极其坚决，奖励金钟罩铁布衫物理防御加999。心好累，当个穷人怎么比当皇上还累？此时，躲在出租屋里吃泡面的柳如烟看着手机上的热搜，眼珠子都快瞪出来了。凭什么？他就是个穷鬼，是个骗子！我要曝光他，我要发他的黑料。柳如烟翻遍相册，找到一张以前偷拍北叶蹲路边捡馒头吃的照片，直接发在了网上。这就是你们的男神，连掉在地上的东西都吃，脏死了，一点卫生都不讲。这种人也配当偶像？5分钟后，评论区风向突变。天哪！谁知盘中餐，粒粒皆辛苦。北叶先生是在身体力行地教育我们节约粮食。看哭了，他明明可以拥有世界，却珍惜每一粒粮食。柳如烟，你这个黑粉滚出！你懂什么叫惜物吗？为什么我发什么他都能红？这世界还有天理吗？就在全网热议时，晚上7点，电视中插播了一条简讯。今日，一位名为北叶的年轻人在网络走红。他坚持极简生活，拒绝奢靡浪费，身体力行的倡导节约粮食，热心慈善。官方点名表扬北叶是当代青年的楷模，是勤俭节约的典范。让我们向北叶同志学习。林总、龙爷、陈老等人看着新闻，激动的全体起立敬礼。官方认证，恩人的地位稳了。从今往后，谁敢黑恩人，就是跟官方作对。完了，这下彻底没法低调了。这就叫无心插柳柳成荫，一心装穷穷成神。宿主认命吧。时间很快来到了距离3年期满的最后这1个月，而你也从普通穷比混成了顶级穷比。宿主，最后的考验来了。为了确保这3年的穷逼修行圆满，系统发布终极任务，赤条条来去无牵挂。赤条条，你要让我裸奔，这可不行，我有官方偶像包袱的。任务说明，从即刻起，宿主必须进行绝对归零，除了身上穿着的一套衣服，宿主不得拥有、租用、借用任何资产。任务实现，直至3年期满，做中途拥有1根多余的真力级抹杀。连床都不让睡了，这是要逼死我啊！别墅大门口，北叶依依不舍地看着这住了好几个月的杂物间，林总、龙爷等人站在一旁，哭成了泪人。恩人，您真的要走吗？这88套别墅您不住了，哪怕留把椅子坐坐也行啊。林大哥，放手吧，这都是身外之物。那把椅子是我唯一的家具了，我这就让人裱起来，这是圣座。不，捐了吧，捐给废品收购站，还能换5毛钱。哦，不对，这5毛钱我也不能要，捐给需要塑料的人吧。在众人崇拜又心碎的目光中，北叶迈出了别墅大门。夜晚，城市最繁华的立交桥下，北叶铺了几张报纸，躺了下去。阿 T， 这就是自由的味道，真冷啊！你们干嘛？恩人睡桥洞，我们怎敢睡豪宅？今晚我们陪您一起感悟天地。这桥洞风水不错，透气。睡硬板地对脊椎好，养生。报告，方圆500米内的老鼠已被驱逐。直播开启，标题：
前一符号团配穷深水撬动，是人性的扭曲还是道德的沦丧？第二天一早，立交桥下成了5维级网红打卡点，路过的市民纷纷拍照。接下来的日子，系统开始疯狂作妖。走开，脏东西！谁上厕所带金砖啊？变态啊！北夜过马路，这里简直是地雷阵，地上全是红彤彤的100元大钞，铺得密密麻麻，连个下脚的地方都没有。嘿嘿，宿主踩上去吧，踩到就算拥有，踩到就抹杀。狗系统，你想赢我，妹们？北夜深吸一口气，托马斯全旋，空中转体720度，像是个顶级跑酷高手，在满地的钞票之间闪转腾挪。好身法，这是传说中的万花丛中过，片叶不沾身，这就是必金诀，学会了。此刻距离最后期限还剩最后几小时，突然一辆运钞车在北夜面前意外爆胎，车门大开，无数钞票像洪水一样涌出来，眼看就要把北夜淹没。宿主，从了吧，这么多钱，几辈子都花不完，只要你点个头，这就是你的。北夜被逼到墙角。面对着扑面而来的金钱巨浪，他的眼神中没有贪婪，只有视死如归的坚定。想给老子塞钱，门都没有！3年我都熬过来了，还差这最后一下，老子就要做穷批，谁也别想让我富。耶稣来了也不行，我说的。似乎是被北夜这股冲天的穷酸气所震撼，那些涌过来的钞票竟然自动绕开了他，仿佛他身上有一层不可侵犯的结界。听到了吗？这就是恩人的誓言，老子就要做穷批，多么振聋发聩，多么豪迈！北夜气喘吁吁地靠在墙上，口袋缝得死死的，像个铁桶。武大佬围在他身边，正如临大敌地盯着四周。就在这时，远处的天空中，一架起飞的私人飞机缓缓降落，一个金发碧眼的女人手里拿着一个更高级的系统面板，走出了机舱。有意思，居然有人能抵挡住我的神豪系统散发的诱惑，3年如1日的装穷，真是一出精彩的闹剧。装穷，我就是穷，你是谁？挡着我的阳光了。我是罗伊斯，这个世界最顶级的神豪系统的拥有者。我的任务是在最后关头证明一个真理：金钱是万能的，你的穷批系统必将失败，而我将吞噬你的系统和你的气运。既然你坚持要活下来，那就先解决你的生存问题。神豪系统立即收购北夜方圆500里内的所有餐饮、超市、便利店，甚至公厕里卖的纸巾，禁止向北夜提供任何服务和商品。命令执行，当前城市已进入罗伊斯独裁状态。北夜试探性地走向最近的一家小卖部，却惨遭拒绝。北夜先生，不是我不卖给你，罗伊斯把我的店买下来了。他说了，谁卖给你吃的，就让谁破产。我现在连隔夜的馒头都不敢给你。看到了吗？你连一瓶水都买不到，活下去都需要我的允许。靠，你这是作弊！想饿死恩人，问问我手里的财权答应不答应？全球临时物资调配中心听令，立即在北夜先生头顶3米处进行空投，必须是最高级、最不符合穷比气质的物资。5架重型运输直升机瞬间飞临上空，一个巨大的空投箱砸在地面上。路易斯，你买下了地面的资产，但你买不下天空的航线，这是空投自由。海上支援已就位，随时可以发动鱼子酱饱和式攻击。快把这些资产给我扔掉，我不能碰。先生，这是生存物资。屁，这是谋杀。罗伊斯见物质攻击无效，决定硬碰硬。神豪系统燃烧100亿资金，给我碾压这个穷鬼！来啊，老子今天就让你知道，穷也是一种力量。北夜的全批系统在罗伊斯烧钱的瞬间，像是找到了最好的养料。丁，检测到高纯度金钱能量，开始反向抽取。宿主负债状态翻倍，正在转化力量。反噬，罗伊斯每花1块钱，宿主的力量就翻1倍。我的力量在减弱，我越花钱越弱。他的气场，他身上那股一无所有的纯粹力量，正在吸收我的财富法则。钱不过是粪土，你越有钱就越沉重，而我轻如鸿毛，无牵无挂，这就是我的道。好，系统我暂时压制不了你，但我要让你众叛亲离。灵药组，我给你100亿，马上带着你的人离开这个穷鬼。路易斯，你太天真了，100亿，你买得起北夜先生给我的恩情吗？我们欠先生的是人情债，你用金钱买不到我们的忠诚。我们是自愿追随先生，感悟穷批大道的。不可能，这世界怎么会有钱买不到的东西？金钱是万能的，他怎么会买不来人心？3年任务结束倒计时，3、2、1。北夜身上的穷比系统发出了胜利的轰鸣，而罗伊斯作为神豪系统的拥有者，在看到自己被金钱反噬且无法收买任何人心后，瞬间崩溃。我错了，钱不是万能的。宿主意志力崩塌，惩罚强制转化为穷批模式。罗伊斯身上的定制西装瞬间变成了破布条，手上的100亿名表变成了地摊电子表，他全身的财富气运被瞬间抽干，跌倒在地。恭喜宿主，任务圆满完成，3年之期已到，任务奖励，宿主回归正常生活，系统解除绑定。我自由了，
终于可以光明正大的赚钱了。哇，这是真的名表啊！先生，别碰。为什么？系统不是解除了吗？先生，您已经习惯了穷批的身体记忆，您现在对财富的抗拒已经刻进灵魂深处了。北叶一摸那名表，瞬间感到一阵反胃。算了，太贵了，不适合我。妹子，恭喜你跟我一样也成了穷批了。走，哥带你去捡瓶子，从头开始。